今天我们来聊聊一个令人毛骨悚然的谜团：中国到底还剩下多少人？号称14亿人口的中国，似乎凭空消失了好几亿人，听起来难以置信吧？可最近，无论城市还是乡村，都有人发现身边的人突然变少了，这背后到底藏着什么秘密呢？今天我们就像侦探一样，从5个线索出发，一步步抽丝剥茧，看看那4亿人消失之谜。线索1：空荡荡的城市和村庄。先从我们日常所见说起。今年春节过后，许多网友纷纷上传视频和照片，惊讶地发现自己所在的城市变得空荡荡的。他们拍下繁华都市的街头，往年人头攒动的上海淮海中路，如今行人寥寥。高峰时段的地铁车厢里，竟有大把空位，车站里不再人挤人。有网友感叹，这年都过完了，上海人呢？地铁上人少了，商场更冷清，最热闹的步行街都关了不少店。在北京，有人说，春节过后，北京明显少了很多人，出租房大量空置，降价都租不出去，大白天马路上都冷冷清清的。广州的居民也疑惑，就连广州这样的大城市，人都少了，商场没人，街上没人，到处都冷清清的。1线城市如此，2、3线城市和农村也一样悄然空城了。江苏苏州的网友描述，过去大街小巷人山人海，现在再去人烟稀少，商场空荡，广场也没人，连批发市场都是冷冷清清。广东东莞有商户无奈地问，号称14亿人口的中国，一个1000多万人口的东莞，街上却看不见人，店里没顾客，人都去哪儿了？更夸张的是，一些乡村更显萧条。江西九江有村民说，我们村今年过年都冷冷清清的，很多村子干脆变成了无人村。在浙江四明山地区，有村庄依山傍水，家家盖起了漂亮的小楼，但如今杂草丛生，空无一人，宛如被遗弃的鬼城。一位农村的亲戚更是半开玩笑地问，咱们中国真的有14亿人吗？如果真有这么多人，城里不见，乡下也不见，那人都跑哪去了呢？这些现象让大家细思极恐，难道真的有人间蒸发了不成？人口怎么会突然锐减？街头的冷清只是表象。第一个线索埋下了一个巨大的问号，或许我们的人口数字没有表面那么简单。线索2：殡仪馆爆满与卫星影像。再来看第2个线索，如果说街上人少了，那人都去哪儿了呢？答案可能藏在医院和殡仪馆里。最近这1、2年，全国各地不断传出医院爆满、殡仪馆大排长龙的消息，尤其是疫情放开后的高峰期，几乎每个城市的火葬场都是灯火通明，昼夜不停地运转。网上曾疯传这样一段视频，广东某人口30万的小县城里，殡仪馆的工作人员在镜头前喊话，说他们那里天天挤满了办丧事的人，遗体都排着队火化，火葬场根本停不下来。在河南安阳，一位刘先生说，我们这火葬场每天烧不过来，遗体都得排队3天以后才能轮上。他感叹自己老家农村今年去世的人特别多，大多是老年人，但也有不少年轻的。还有网友描述自己跑长途的见闻，我开车走国道出差，一路上看到村里在办白事的有17户，办喜事的却只碰到1家，短短1条路，丧事竟是喜事的10几倍。这种情景听得人背后发凉。殡葬系统的超负荷运转不只是传闻，有媒体报道，中国许多地方殡仪馆已经暂停守灵告别，只能匆匆2分钟火化一具遗体。吉林一位殡葬业者透露，他们火葬炉日夜不停，有的炉子甚至烧到炉膛炸裂。黑龙江的张先生也说，医院里人都装不下，到处在加床，太平间爆满，殡仪馆也是排长队。这些一线的描述都指向同一个事实，死亡人数在激增，但到底激增了多少，官方对此讳莫如深。有意思的是，一些关键数据突然消失了。中国民政部门每年都会公布一次全国火化遗体的数量，这是衡量死亡人数的重要指标。然而，最新一次的官方报告中却悄悄删除了2022年底那一季度的火化数据。也就是说，疫情放开后那几个月，全国到底火化了多少人，官方根本不让你知道。为什么要隐瞒这个数字呢？恐怕是真相太过吓人，不敢公布吧。纸终究包不住火，一些聪明人
把目光投向了卫星天上。外国媒体通过卫星影像分析了多座中国城市的殡仪馆，发现停尸车的大排长龙清晰可见，殡仪馆外的停车场挤满了等候火化的车辆，一些地方甚至新辟了临时停车区供灵车停靠，这和官方声称的死亡人数不多形成了鲜明对比。还有卫星遥感数据捕捉到一些城市上空二氧化硫浓度异常升高，据说那正是有机物大规模焚烧的迹象，让人不由联想，是不是火葬场在日夜焚烧遗体所致。总之，第二个线索显示，有人在悄悄离世，而且数量庞大，街头的冷清很可能正是殡仪馆的忙碌所造成的反差。可如果真有那么多人去世，为何官方统计的人口只减少了区区几十万？这明显对不上账。线索3，第三方的数据质疑。既然官方三缄其口，我们不妨看看外部专家和意外泄露的数据，能否拼出真相的一角。事实上，这些年早有不少学者和机构对中国14亿人口的说法提出过质疑。先说俄罗斯的观察，早在2018年就有俄国媒体爆料称，中国的人口数字可能严重灌水，实际人口只有8亿左右，连官方号称14亿的一半都不到。这个消息乍一听骇人听闻，但俄方给出了依据。一位俄罗斯统计学家通过计算中国的粮食产量和进出口，推断中国人口远没有官方说的那么多。甚至还有俄国文章指出，把中国各大城市公布的人口加起来，总共也才2亿8千万左右。按当时城镇化率60%来估算，全国人口最多也就8亿出头。这个说法当年被许多人当笑话看待，觉得不可能那么夸张。然而今天再回头看，俄罗斯人的质疑也许并非空穴来风。再看看日本方面，有日本研究者别出心裁，用中国的食盐消耗来反推人口规模。因为食盐是每个人每天都离不开的必需品，而且很难大量囤积，基本上吃多少盐就对应着多少人口。日本人的算法显示，中国每年食用盐的销量对应的人口应该在8亿到9亿之间。虽然这种推算略显粗糙，比如没考虑库存和口味差异，但结果有趣的与俄国人的结论相近，都指出人口可能不到10亿。美国这边也有人偷偷算过这笔账。美国的一些机构和人士早就怀疑中国官方统计灌水。2021年，威斯康星大学的人口学者易富贤公布了一项研究成果。根据他对1991到2016年官方数据的分析，中国实际人口可能早在2016年就只有12亿8千万人，比当年官方公布的13亿8千万足足少了1亿多。易富贤由此判断，中国人口在2018年就开始负增长了，而官方却直到最近2年才承认人口拐点，显然中间有不少水分。更劲爆的是黑客泄密事件。2022年中，有个代号 China Dan 的黑客闯入了上海市公安局的全国人口数据库，窃取了其中的公民资料。据说这份数据库包含了全国各地将近9亿7千万人的详细信息。黑客把数据拿到暗网上出售，消息传出后一片哗然。如果这份警察系统的数据是全国联网的，那意味着全国登记在册的人口可能只有9亿多人。要知道，中国公安户籍系统一般来说应该涵盖绝大多数公民，那么和14亿的官方数字相比，差了将近4亿人去哪了？难道真有4亿幽灵人口是凭空捏造的数字吗？这一惊天疑问至今没能有权威解释。部分学者猜测，官方统计里也许把境外长期居住的华人，甚至一些早故的人都算进人口基数，又或者地方层层上报时人为抬高了数字，导致总人口被高估。然而如果真存在4亿人的误差，那绝非一般的小瞒报，而更像是规模空前的人口造假。不光学者和黑客，连美国政府高层也曾透露过不同寻常的说法。2023年年初，美国前国务卿麦克蓬佩奥在一次谈话中提到，中国有9亿到10亿公民，这个数字比14亿少了好几亿。当时很多人就抓住这句话大做文章，认为蓬佩奥可能掌握了某些内部情报，暗示中国实际人口可能跌破10亿。虽然蓬佩奥本人没有展开细说，但他的只言片语让人口疑云更加扑朔迷离。如此多来自第三方的声音都在指向同一个结论：中国的人口统计水分很大，实际人数也许远低于14亿。那么
中国人口究竟还有多少？且先按下不表，我们再找找更多线索。线索4：食盐产量暴跌的诡异现象。如果人口真少了几亿，总会在某些民生数据上露出马脚，食盐就是一个绝佳的切入口。前面提到日本人的食盐算法，其实国内也有人留意到了中国盐业数据中不寻常的变化。中国每年食盐的生产和消费量通常比较稳定。据行业统计，疫情前2019年全国原盐产量约6700万吨，其中约1000万吨用于制食用盐，基本满足全国人民吃盐所需。然而到了2022年，官方公布的原盐产量只有4986万吨，比2019年暴跌了整整1/4。短短3年，盐产量减少了 25%， 这可不是一个小波动。要知道，人口如果按官方说法，只是在2022年减少了区85万，不到 0.06%， 不可能让食盐需求下降这么多。毕竟每个人每日吃盐的量变化不大，就算经济下行，工业用盐减少，但据报道工业盐主要用海盐，而食用盐供应一直充足。而且中国人的口味这些年只重不轻，餐饮业外卖仍在增长，除非有大量人口不在了，否则食用盐的消耗不可能大幅下降。有分析指出，如果原盐减产主要是因为国内需求骤减，那背后唯一合理的解释就是消费盐的人变少了。按照以往趋势，人均盐摄入还在上升，结果总消耗却下降，那么推算下来，可能有上亿人口的食盐消耗不见了。有网友据此大胆估计，中国人口很可能已经比高峰期减少了3-4亿之多。当然，这种推算是粗略的，但结合我们前面的种种线索，却指向了同一个结局：人口正在发生异常变动。线索5：疫情高峰与消失的4亿人。最后一个线索，也许是揭开谜底的关键：新冠疫情带来的冲击。2020年至2023年这3年，是中国人口变局中最黑暗也最神秘的一段时期。官方对疫情死亡人数一直守口如瓶，公布的数字离奇的低，直到2022年底放开那会儿，卫生部门才匆匆承认了6万多人死于这波疫情。但老百姓的切身感受完全不是这么回事，几乎每个人身边都有人感染离世，许多家庭在那几个月经受了前所未有的生离死别。我们不妨算一笔账来估计这场浩劫的规模。疫情前的2019年，中国全国死亡人口约1000万，平均每月死约83万人，其中火化的约占1半。可是在2022年12月到2023年1月，短短3个月的疫情高峰期，据一些殡葬业内消息，火葬场的火化量猛增了9倍，也就是说，每个月火化遗体可能高达390万具以上。3个月下来，仅火化的遗体就超过1000万具。如果考虑到一些农村地区土葬的，以及很多病患来不及送火葬场直接在家中过世的情况，这3个月全国的实际死亡人数可能高达2500万人以上。这个数字相当于平时2年半的死亡总和。而有的网民更夸张地推测，这一波疫情可能直接或间接夺走了5000万人的生命。即使这些是坊间的猜测，哪怕实际数目只有它的1半，也已经是人类近代史上最惨痛的生命损失之一。然而如此庞大的死亡，官方却几乎没有任何详细交代，仿佛一切都没有发生过一般。除了这一波清零转向后的海啸般疫情，其实从2020年疫情开始到2023年，中国经历了多次感染潮和次生灾害。漫长封控中，一些患者因看病难耽误去世，自杀抑郁者以及各种因防疫措施导致的非正常死亡，也是不容忽视的数字。这些隐性死亡同样可能以百万计，只是没有进入公众视野。3年疫情可以说在人口统计上撕开了一个巨大的黑洞，具体吞噬了多少生命无从得知。值得注意的是，就在最近，埃隆·马斯克推出的新人工智能 Grok 也插手算了一卦。有时评人士文昭透露，他曾亲自让 Grok 根据中国的各项数据推断疫情3年间中国减少了多少人口。结果 AI 给出的答案骇人听闻，约1亿5千万到2亿人。这个数字与我们前面用殡葬数据粗算的数量级竟不谋而合，连人工智能都推演出如此惊人的结论，难怪有人惊呼，马斯克的 AI 这是捅破了中共天大的秘密。综合上述5大线索，我们仿佛看见真相的轮廓渐渐浮现，人口锐减的直观现象
殡葬系统的反常超负荷，外部专家和黑客的数据，食盐消耗的大跌，以及疫情期间离奇失踪的数以千万计的生命，这一切交织成一个令人毛骨悚然的推论：中国实际人口并非14亿，而可能只剩下10亿出头，甚至更低。换言之，有几亿人从数字上消失了。那么，这消失的4亿人到底去了哪里？也许部分答案在于统计造假，某些人口根本不存在，却被年年报上去，构成人口神话的泡沫。也许更多的是无声无息的逝去，在病榻上，在村口的小路边，在冰冷的火化炉中，成千上万的普通人悄然离场，没有被记录在官方的史册里。还有一些年轻生命则从未诞生，出生率的断崖式下跌让原本该接续的人口空缺了，人口危机就这样被层层掩盖，又在突如其来的疫情中被撕开口子，露出冰山一角。当然，我们无法在这里断言中国究竟还有多少人口，但所有迹象都在催生一个巨大的疑问：中国官方宣称的人口数字还是不是真实的？如果真有几亿人口的差距，这将意味着什么？意味着我们的经济发展基数、社会养老负担、劳动力供给都建立在一个可能失真的基础上。一旦真相浮出水面，后果不堪设想。结尾前，我想把开头那个问题再抛给大家：14亿人的国度，为什么街头日渐冷清？那消失的4亿人又藏在哪个角落？也许这个谜团暂时无法彻底解开，但线索已经摆在那儿，真相终有水落石出的一天。当那一天到来，我们才能真正数清这片土地上到底还站着多少同胞。你认为中国到底还有多少人口？欢迎在心中思考这个令人不寒而栗的问题。今天的探讨就到这里，这个故事没有结局，却留给我们无尽的想象和追问。也希望每一位关心真相的人都不要停止思考，毕竟真相也许会迟到，但永远不会缺席。让我们拭目以待。最近中国出现了2件让人摸不着头脑的怪事。第一件，大年初过后不久，中共中央和国务院突然急匆匆地颁布了一个新的国家突发事件总体应急预案。要知道，上一次发布这种全国性的应急预案还是在2005年，距今整整20年。为什么偏偏在现在这个时刻以这么急切的方式推出呢？难道中共高层嗅到了什么紧迫的危机，非得提前做好最坏的打算不可？第二件怪事就是今年过年期间，全国多地的街头竟然出奇的冷清。一些网友拍视频发到网上，画面中往年热闹非凡的大城市街道，如今空空荡荡，没几个行人，店铺也关门歇业，仿佛又回到了封城的景象。有人不禁要问，中国人都去哪了？为什么今年过年大街小巷看不到人？难道大家都消失了吗？一边是政府突然发布紧急预案，一边是民间出现空城现象，这2件事乍看毫无关联，却同时发生在此时此刻，不免让人产生各种联想。有人开始猜测，难道情况已经紧急，已经等不及了吗？是不是有什么惊心动魄的大事件正在酝酿中？甚至有人想起了一些传说中的预言，难道预言正在一一应验？今天我们就以普通人都能听懂的方式，好好聊聊这背后到底发生了什么，看看这2件事背后有没有共同的线索，带您在悬疑中寻找答案。首先说说这份突然出炉的国家突发事件总体应急预案。名字虽然拗口，但通俗的讲，这就是一本国家级的危机处理说明书。当全国发生重大突发事件时，政府该怎么办？各部门如何分工合作？老百姓又该怎样配合？这份预案就是用来回答这些问题的。我们回顾一下，上一次出台这种全国性的总预案已经是2005年的事了。那时中国还在温家宝担任总理的年代，社会主要担心的是非典疫情刚过，汶川大地震还没发生，北京奥运正在筹备。可以说那时制定的预案是基于20年前的现实考量。而现在时移世易，许多新情况出现了，比如互联网和手机的普及，大数据和人工智能的发展，国际局势的变化等等。所以早就有专家呼吁要更新国家的应急预案。但奇怪的是，这一等就是20年，直到现在才终于换上新版。更耐人寻味的是，
新版预案的发布过程显得相当低调而仓促。2月25日，新华社忽然发了一则通稿，宣布这个新预案印发各地，同时废止老的预案。很多人都是在新闻里突然看到，才知道，原来咱们国家出了个新的危机处置方案，没有事先征求公众意见的大张旗鼓，也没有经过两会代表的讨论审议，毕竟它只是一份行政文件，仿佛就是高层在某个会议上一拍板，立刻就推行下去了。这种急班的姿态让人不由得猜测，难道是情况紧急，已经等不及了吗？我们不妨看看这个新预案的大致内容。按照公开信息，新预案把可能的突发事件分成4大类：自然灾害、事故灾难、公共卫生事件和社会安全事件。前面3类比较好理解。自然灾害嘛，比如地震、洪水、台风等等。事故灾难指的是矿难、火灾、爆炸这类事故。公共卫生事件包括传染病疫情、食品安全、药品安全等等。第4类社会安全事件值得注意，其中包括刑事案件、恐怖袭击、群体性事件、民族宗教冲突、金融危机、涉外突发事件等等。换句话说，从天灾人祸到社会动荡，甚至经济、金融和外交危机全都涵盖在内。一旦哪方面出了大事，都可以启动这个总预案，进入全国应急状态。新预案还强调了几个原则，比如要在党中央统一领导下进行应急，要建立上下联动、反应灵敏的体系，要把预防和应急结合起来等等。说白了，这要求各级政府提前做好准备，一旦有事发生，必须听从统一指挥，迅速行动，把损失和影响降到最低。里面还明确了各主要部门的职责。公安部主抓社会安全类事件，简单说，哪天要是出现大规模骚乱或者恐怖袭击，就是公安部来维稳处置。国家卫健委负责公共卫生突发事件，万一再有传染病大流行，就由卫健委来指挥防控。此外，应急管理部负责处置生产安全事故和自然灾害，生态环境部负责环境污染类突发事件，连网络空间领域也囊括进来。中央网信办将统筹应对大范围的网络安全和数据安全事件。这套分工相比20年前更加细化全面，显然是把近年可能出现的新型危机也纳入了考虑。听起来很全面，对吧？那有人要问了，制定这么个预案本身没什么不对，防患于未然嘛，难道有什么问题吗？问题就在于他为何选在这个时间点推出，并且动作这么急。古人说事出反常必有妖，偏偏在今年年初官方抛出一份拖了20年的文件，这背后的动机怎能不引人猜测？一种可能的原因是源于过去几年接二连三的教训，尤其是2020年爆发的新冠疫情，暴露出我们国家在公共卫生应急方面的很多不足。比如最初武汉疫情失控，信息上报不及时，各地没有预案，只好临时应封城，人为也造成了一些混乱和次生灾害。再比如最近几年各地频发的极端天气和自然灾害，像河南暴雨引发郑州地铁淹水事故、四川山火、重庆大旱等等，再加上工业意外事故、化工厂爆炸这些，其实安全形势一直不轻松。经过这些事，中央可能意识到原有的预案体系太老旧了，必须更新，于是花时间重新制定，刚好赶在现在出炉，或许也只是水到渠成。但也有人提出另一种解读，会不会是因为更大的危机正在逼近，所以中央才火速把预案准备好，以备不时之需？毕竟疫情也结束1年了，经济虽有压力，但暂没到崩盘。为什么此时如此重视应急管理？难道他们预感到未来1-2年内可能发生什么特大事件，需要提前把工具和指挥体系搭好？想到这里，不少人自然联想起国际局势。2022年俄乌战争打响，全球地缘政治进入新冷战状态。台海方向，美国高官和中国高层你来我往，军机军舰频繁现身，火药味渐浓。有美国将领甚至公开声称2025年中美可能在台湾问题上开战。虽然这只是一家之言，但中共高层未必没有最坏打算。如果2年内真的出现台海冲突，甚至更大范围的军事危机，对中国本土而言，也许不会直接打仗，但很可能出现经济封锁、网络攻击，甚至国内舆论动荡等情况。这都属于预案里的范畴，所以今年突然修订好应急预案，
也被怀疑是为潜在的战争风险做准备。事实上，中共在历史上确实搞过这类备战备荒，比如在上世纪60年代末，中苏关系极度紧张之时，毛泽东发出过深挖洞、广积粮、不称霸的号召，各地掀起了建防空洞和储备粮食的热潮。虽然最终核战争没来，但全民战备的状态维持了好些年。现在中央虽没有直接让群众挖防空洞，可通过修订预案，把党政系统的整套应急机制武装了一遍，实质上也是在做战争或巨大灾变的准备工作。除了对外的风险，对内的隐患也不容忽视。最近这段时间，中国经济下行压力加大，失业率特别是年轻人失业问题突出，房地产和地方债务危机此起彼伏。这些经济问题如果恶化，可能引发社会不满甚至动荡。别忘了，预案中的社会安全事件包括金融和群体性事件两项，也就是指经济崩溃和群众骚乱。现在把这层防线织密，显然是未雨绸缪。可以想象，如果哪天有哪家大型房企暴雷引发金融风暴，或者某地爆发大规模抗议冲突，中央就可以立即启动这套预案，派出工作组统一协调各方，压制事态，防止蔓延全国。综合看来，新预案的出台，一方面是完善体系、总结经验教训的正常举措，但另一方面，它的实际又和当前中国所面临的内忧外患高度契合。正因如此，许多人感到一丝不祥的预感，这是不是在暗示什么大事即将发生，以至于让政府不得不提前把应对方案备好，就像乌云压城之前先把防风措施做起来一样。说完了上面那些国家层面的忧患，咱们再把目光转向民间，看看前面提到的那场空城现象。2025年的春节假期本该是热闹喜庆的时刻，结果在一些超大城市，我们却看到了异样的冷清。最典型的例子是广州。根据网友在除夕和初一拍摄的视频，广州市中心许多平时车水马龙的地方都变得门可罗雀。珠江新城、体育西路这些繁华区域，街上几乎看不到行人，商场店铺大多关门休息，甚至地铁车厢里都空荡荡的。有人感叹说，去年过年广州还没这么安静，今年简直像一座空城，就连平时人山人海的城中村小巷，现在走路都有回声，剩下少数本地居民留守。不光广州、上海、深圳这些一线城市，今年过年期间也都呈现出异常的安静。有外国人在上海过年拍视频感慨，不知道的还以为又封城了，街上冷冷清清，一点过节的红火氛围都没有。确实，往年春节，即便大城市很多外来人口返乡，市区还是会组织庙会、张灯结彩庆新春，留下的人也爱出门逛逛。可今年似乎大家都懒得出门，城市像被按下了暂停键。这种空城现象，部分原因当然很简单，因为外地打工的都回老家过年了。以广州为例，本地户籍人口比例不高，经济发展又放缓，所以许多在广州工作的外省人今年选择回乡团聚，城市里自然就清静了。更何况今年春节假期有8天那么长，很多人早早就请假离开，甚至一些工厂公司因为订单少、业务清淡，很早就放员工回家了，人都走光了，城市当然空。但是这种年年都有的返乡潮，今年为何让人特别有感触？因为除了人更多、时间更长之外，还有一个大背景，经济不景气导致年味骤减。有人总结出今年过年有10大反常现象，种种迹象表明大家口袋没钱了，许多习惯都改变了。比如以前过年手机短信、微信拜年此起彼伏，现在没几个人发贺年信了。往年不少人图个热闹在群里发红包，现在群里也冷冷清清。曾经全民热衷的支付宝集五福活动，如今几乎看不到刷屏。各大网络平台的新春红包活动，参与的人也寥寥。还有很多家庭简化了年货，零食水果只买好，不再像以前那样丰盛满桌。线下拜年也是能免就免了，发个微信问候就算。甚至有网友自嘲自己过年就只买了10块钱的橘子，还有人直言口袋空空没钱，什么都免了。最夸张的是，有些打工人连年都不敢过，大年初2就提前踏上返程路，甚至除夕当天还在上班。
他们可能是担心假期太长，耽误工作，丢了饭碗，或者急于挣钱，不愿休息，这才导致初一、初二高速公路和火车站就出现返程人潮。以往都是初五、初六才开始返工，哪见过初二就结束假的？有人感叹，现在生活压力太大，连过年都不敢放松了。当经济繁荣，生活富足的时候，过年往往是人们花钱享乐、尽情团聚的时刻。反之，当经济不景气，大家手头紧，过年就变得索然无味。今年恰恰是后者。从城市到农村，很多地方都比往年冷清，城市里的热闹少了，乡村呢，虽然回去的人，但也出现了怪现象。村里很多年轻人常年在外定居，即使过年回家，也只是待几天又走。村子平时还是留守老人居多，没多少劳动力去张罗大型的年节活动。甚至有人说，现在农村过年也简朴许多，不像从前唱戏、放电影，热闹通宵。总之，无论城乡，大家对过年的热情都在降低，仿佛整个社会的情绪比较低落，没有心思欢度佳节。更令人担忧的是，中国人都去哪儿了？这个问题其实不只在过年期间存在，平时也在上演，而且更加值得关注。比如2022年中国人口出现了60年来首次负增长，人口总数开始下降，我们身边实实在在的人变少了。而在年轻一代中，移民海外已经成为一股热潮，许多有能力、有条件的人选择离开中国，到国外求学、就业或者干脆定居。这部分人一走，自然就不会再出现在国内的街头了，甚至在华的外国人也大量减少。据说在上海的外籍人士这2年走了30%，外资企业的高管和专家也纷纷撤离。这些现象叠加起来，让人不禁要问，中国人都去哪儿了？如果我们联想3年前疫情最严重时，那时城市街头也是空无一人，但原因是政府强制封控，人人被迫宅家。而今年没有人强制不让出门，可大家却自发地减少外出，背后折射出的经济社会问题也许更让人担忧。空荡的街景背后是经济的萧条和人心的疲惫。一边是政府急匆匆修订预案做准备，一边是百姓无奈地过着躺平年。这样一对比，不由令人起疑，莫非真有什么大变局降临？历史上，大动荡之前，往往民生凋敝，草木皆兵。东汉末年，黄巾军起义前几年，各地闹灾荒瘟疫，朝廷即便张贴告示求雨，颁布大赦令，也救不了饿殍遍野，最终民变爆发，天下大乱。明朝末年，李自成揭竿而起前，崇祯皇帝也频频下达紧急措施应对灾情，但老百姓早已吃不起年夜饭，活不下去，再多预案也回天乏术。晚清辛亥革命那会儿，也是朝廷刚搞立宪新政、巡防营改编等一系列改革，结果底下民心思变，武昌城头的枪声照样打响，清轰然倒下。这些历史教训都告诉我们，当国家层面动作频频，民间又怨声载道之时，往往酝酿着大的转折。那么如今中国的情况，是不是有点像这种山雨欲来风满楼的感觉？上面抓紧备战，下面消极过年，双方似乎都闻到了某种危险的气息，以至于有人把古代流传的预翻了出来，试图寻找答案。说到预言，中国民间向来有很多传说，最广为人知的要数唐朝的推背图和明朝刘伯温的预言诗。虽然他们的真实性存疑，但每逢乱世，总有人喜欢用他们来对号入座。最近网上盛传推背图中的一句预言，内容是黑兔走入青龙穴。按照一些民间的解读，黑兔指的就是刚刚过去的癸卯兔年，因为癸卯在五行中属水，水的颜色为黑，所以癸卯年被称作黑兔年。青龙则象征辰龙，也就是即将到来的2024年龙年。这一预言被解释为兔年将发生影响到龙年的重大事件。现在兔年已经结束，龙年即将到来，难免让人浮想联翩，会不会真有那么一件惊天动地的大事正在酝酿并即将爆发呢？再说刘伯温，相传他曾留下诸多预言，预告明朝之后的世事变化，其中真假难辨，但有些句子听起来相当瘆人。据说刘伯温的碑记中罗列了所谓的10愁，例如什么天下瘟疫何时休啊，饿殍遍地难活口啊，
还描述过家家户户闭门谢客、郊外焚香祷告的景象。乍一听，和我们近年经历的瘟疫封城还真有几分相似。当然，这多半是后人附会杜撰，但民间宁可信其有，不可信其无。如今这些预言再次流传，也反映出人们内心的恐慌与不安。除了中国的预言，西方也有一些所谓的末世论被拿出来讨论。比如有人引用《圣经启示录》的说法，称末世将有瘟疫、战争、饥荒和死亡，四骑士肆虐。前几年疫情肆虐，像不像瘟疫之马？俄乌战争、以巴冲突是不是战争之马？如今经济困难，粮价上涨，又隐隐有饥荒的影子。如果这些都凑齐了，难免让人想到末日将至的情节。虽然末世论听着很极端，但不得不承认，最近几年的灾难感确实在增加。还有一些更现实的预测，来自时事分析和专家推断。前面提到的美国将军预言2025开战就是一例。再比如，有海外学者断言，中共政权可能撑不过2030年，甚至2025年前后就会出现严重的政治和经济危机。以前很多人对此嗤之以鼻，觉得中国经济高歌猛进，政府稳如泰山，怎么可能突然崩塌？然而这2年情况变了，不确定性增加，当局自己也在强调要警惕黑天鹅和灰犀牛事件。如今有了这份全方位的国家应急预案，更让人觉得当局是在为某种巨变做准备。那些曾被视为危言耸听的预测，会不会一语成谶呢？预言也好，猜测也罢，其实普通老百姓最关心的还是切身利益。如果真有大事发生，我们该怎么办？事到临头如何自保？在这里，我们不妨结合历史教训和常识，谈几点建议。首先，不要忽视各种风吹草动。当政府都开始备战备荒，我们也该适当准备一些生活必需品和应急知识。就像之前民政部门也建议居民家里备点物资，哪怕不是为了战争，碰上地震洪水也有用。当然，准备不是让你去恐慌抢购，而是有条不紊的存点该存的东西，心里有个底。其次，关注经济变化，保护好自己的钱袋子。大事件来临往往伴随金融动荡，如果你有资产，分散风险，避免孤注一掷很重要。如果工作不稳定，也要早做打算，多学点技能或者准备备选的门路，以防万一失业。就像今年那么多人提前返岗一样，大家其实都在为求生存拼尽全力。我们也不能掉以轻心，再次保持冷静和理性，不被谣言煽动。越是敏感时期，越要独立思考。预言听听就好，真相还得靠我们去观察分析。万一真出现紧急情况，听从正规渠道的指挥，比道听途说要可靠。历史上很多恐慌本身比事件更可怕，比如金融市场的恐慌抛售、群众踩踏事故，都是因为恐惧失控造成的。我们心态稳住了，就能避免成为混乱中的受害者。最后，我想说，无论未来发生什么，我们都要对自己和国家的前途抱有一份希望。中国历经5000年风风雨雨，大灾大难不少，但每次劫后都有重生。也许真的有一场风暴在酝酿，但风暴过后，或许天空才会放晴。历史的车轮滚滚向前，有些变局也许不可避免，与其恐惧，不如以平常心面对。同时也希望掌权者能够顺应民意，妥善应对，让人民少受点苦。大事要不要发生，我们无法选择，但是我们可以选择以怎样的态度去面对。是做个两眼一抹黑的局中人，还是做个有准备、有思考的明白人？这很大程度上决定了我们能否平安度过可能的乱局。预言如果灵验了，那也只是因为我们放任问题恶化而不去改变。预言如果不灵验，或许正是因为我们及时行动扭转了乾坤，最终的答案将由我们共同书写。好了，今天的话题有些沉重，但却关系重大。总而言之，从中共急颁新预案到全国各地出现空城现象，这看似偶然的2件事，背后都透露出不寻常的信号。我们需要密切关注这些动向，既不盲目乐观，也不过度悲观。俗话说，未雨绸缪，有备无患，做好最坏的准备，才能争取最好的结果。未来究竟会发生什么大事，就让我们拭目以待。在这变局中的你我，也务必保重，静观风云，笑对未来。曾几何时，中国是人人口中的人口大国，街头巷尾都是人山人海。然而到了2022年，
一项令人瞠目结舌的记录出现了：中国总人口60年来首次出现下降。国家统计局的数据显示，该年中国人口比前一年减少了约85万人，跌至14亿1170万左右。要知道，上一次中国人口出现负增长，还是在1960年代初的3年困难时期。这意味着长达数十年的人口红利时代正在结束，一个人变少的时代正悄然来临。更令人警觉的是，这恐怕不只是暂时的波动，而是一个长期趋势的开端。联合国专家预测，中国人口将持续萎缩，到2050年将比现在减少1亿多人。面对这样的人口拐点，有专家忧心忡忡地指出，中国可能会未富先老，还没真正富强，就先陷入人口老龄化带来的经济和社会压力。人口学者宜福相甚至形容，中国的人口和经济前景比想象中更加严峻，需要在社会、经济、国防、外交等各方面做好调整准备。毕竟，当年我们熟悉的人口多、力量大的中国，如今却要开始适应人少了、挑战大的新常态。那么，中国的人口为何会在此刻迎来拐点？又是哪些因素让昔日热衷于人丁兴旺的社会渐渐变得生不起也不想生？从历史政策到现实压力，从经济因素到文化观念，我们将一一揭开中国人口减少背后的故事。同时，我们也会看看人口老龄化将带来哪些影响，以及科技和政策能否扭转这一趋势。谈中国人口，就不能不提到举世闻名的一孩政策。上世纪70年代末，为了控制人口过快增长，中国开始实施严格的计划生育政策。一对夫妻通常只允许生育一个孩子，彼时的宣传标语“只生一个好”，可谓家喻户晓。政府更是不惜以各种手段来确保政策落实。结果，在之后的30多年里，中国的生育率从每名妇女6孩以上骤降到接近更替水平，并在90年代跌破更替线。官方曾引以为傲地宣称，一孩政策少生了4亿人口，减轻了资源环境压力。然而，这项宁可天下少出生几亿人的激进实验，也为当前的人口结构埋下了深远的影响。首先，一孩政策直接塑造了当前的家庭结构，典型的4夫2到1家庭模式成为常态，一对夫妇要撑起4位老人的养老，而膝下往往只有一个孩子。过去几十年累积下来，有数以千万计的家庭只有一个孩子，一旦这个独生子女发生意外，整个家庭的血脉就可能终结。正如学者所指出的，一孩政策改变了中国的社会结构，削弱了家庭养老的能力。在传统文化中，养儿防老是普遍观念，但当每对夫妻只有一个孩子时，养老压力之大可想而知。如今许多年轻人背后是6个长辈，未来要一人挑起照顾多位老人的担子，难怪有人打趣，现在的年轻夫妻是下有对策，上有6老。其次，严格的独生限制也带来了意料之外的性别比例失衡问题。由于传统重男轻女观念作祟，再加上一孩政策下许多父母只此一胎，更希望是男孩，导致一段时期内出生人口中男孩显著多于女孩。最极端时，每出生100个女孩就有超过120个男孩，许多女婴在出生前后即消失在统计中。虽然近年来性别比有所趋平，但多年累积下，中国年轻男性比女性多出了数千万人，这直接造成部分男性在婚姻市场上面临僧多粥少的困境，找不到对象成家，自然也谈不上生孩子，人口出生率因此进一步走低。再次，一孩政策还带来了深刻的代际观念转变，经历过严厉计划生育的一代父母，往往习惯了少生孩子多种树的理念，全部心血投入一个孩子身上。这些独生子女在父母精心培育下长大，享受着家庭的全部资源，被戏称为小皇帝的一代。然而，他们长大成人后，面对养育下一代时却犹豫了。自己从小没体会过有兄弟姐妹的感觉，一个孩子也能长大，那要不要干脆也只要一个，甚至干脆不要孩子。于是，计划生育政策在政策层面虽然在近年来放开，
但它对几代人生活方式和生育观念的影响却根深蒂固，不是说改就能改的。事实上，看到人口老化加剧，政府早就意识到一孩政策后遗症严重，开始逐步松绑生育限制。2016年起，中国全面放开二孩政策，允许所有夫妻生育2个孩子。到了2021年，又进一步推出3孩政策，试图鼓励家庭多生。然而，政策松绑后的效果却不尽如人意。统计显示，即便允许生2个、3个，该不想生的还是不生。二孩政策实施后，中国的出生人数不升反降。2016年新生儿1786万，2017年反而降到1723万，这令决策者大失所望。很明显，问题并不仅仅在于能不能生，更在于人们想不想生。经过多年的一胎观念熏陶，再加上经济社会环境的变化，中国年轻一代的生育意愿早已不像父母辈那样强烈。接下来，我们就从现实层面来看看，究竟是哪些原因让大家不想生，生不起。对许多年轻人来说，不想生孩子的一大原因可以用4个字概括：生不起啊！随着中国经济发展，生活成本水涨船高，抚养一个孩子的花费变得令普通家庭望而却步。从孩子呱呱落地开始，奶粉、尿布、医疗保健样样烧钱，孩子长大还有天价的教育开支。在上海这样的一线城市，把一个孩子抚养到15岁，平均要花掉家庭大约84万人民币，其中光教育费用就超过50万。这还只是15岁，后面高中、大学的开销更是不得了。难怪有网友吐槽，养儿子还不如养头猪划算。虽是玩笑，却道出了养娃成本之高。除了教育、住房和医疗的压力，也让年轻人不敢贸然养育下一代。近20年来，中国房价经历了疯狂上涨，很多城市房价涨幅远远超过收入增长。年轻人为了一套房，往往要背上几十年的房贷。有人戏称房子是最好的避孕药，因为房贷一背，腰也砍了，孩子也不敢要了。同时，医疗开支也在猛增，看病贵，养老贵，让年轻人更担心未来自己都难养活，又哪有信心再去养活一个孩子？因此，在生娃这件事上，越来越多家庭精打细算，觉得实在负担不起而选择放弃。需要指出的是，经济成本虽然重要，但并非唯一因素。即便在物质条件有限的环境下，孩子也不是养不起。然而高昂的房价和育儿成本的确让许多本就挣扎的年轻人更加犹豫，特别是在1线城市，月光族年轻人自己还在为房租房贷发愁，每天996加班还贷款，实在无暇，也无力考虑多一张吃饭的嘴。于是，在生孩子这道选择题前，不少人索性算了一笔经济账后就摇头，还是算了吧。除了钱包压力，现代年轻人的生活节奏和价值观也发生了巨大变化，事业与家庭难两全，带很多年轻人的切身体会。随着社会竞争加剧，年轻人在职场面临着前所未有的压力，加班文化盛行，所谓996成为不少行业的不成文规定。在高强度的工作下，许多人连约会社交的时间都被挤压，更别说结婚生子养家庭了。一篇流行的网络文章题目戏谑地写道：我男朋友在写字楼楼下等我下班，但我还是选择继续加班。这种事业优先的心态很普遍，如果想在竞争激烈的社会立足并出人头地，必然要牺牲一些家庭生活。而对不少年轻人而言，他们宁愿选择先拼事业，把生孩子无限期的往后推迟。结婚晚，不想结，也是生育率下降的一个重要因素。现在的中国年轻人平均结婚年龄比父母辈晚了许多，有人忙于事业耽搁了婚姻大事，有人则干脆对婚姻产生了怀疑和抗拒。在大城市，不婚族日益增多，恐婚族也成了网络热词，结婚率创下几十年新低，直接导致生育率难以提升。毕竟在中国的文化和政策环境下，绝大多数人生孩子是建立在婚姻基础上的。如果没有人步入婚姻殿堂，哪来的婴儿诞生呢？结了婚，也有许多小两口选择无子女的生活方式。所谓丁克，就是夫妻2人都有收入，但选择不要孩子，
追求二人世界的自由和经济宽裕。这在年轻一代中越来越流行，甚至出现所谓铁钉、打死不生的坚定丁克一族。有2/3的受访者表示不想要孩子，可见不婚不育保平安的调侃背后是相当多年轻人真实的选择。还有一些年轻人对于传统的奋斗路线本身就开始质疑和抗拒。近年来，躺平一词走红网络，成为年轻世代的一种消极反抗心态。所谓躺平，意思是不再卖力卷入激烈竞争，而是选择最低欲望的生活方式，不买房，不结婚，不生子，工作只求糊口，生活只求轻松。这种佛系态度的盛行，反映了一些年轻人对未来的迷茫和对现状的无力感。他们觉得即使努力工作，按部就班，未来也不一定有回报，倒不如当下及时行乐，减少责任。对这些躺平青年而言，结婚生子被视为沉重的人生负担，而不是理所当然的人生阶段。甚至在2022年上海封城期间，一对年轻夫妻面对防疫人员强制隔离时，愤然抛出一句：“我们是最后一代，谢谢。”拒绝配合。众多人直呼破防了，因为他精炼地道出了许多年轻人的心声，对未来感到无望，干脆选择做最后一代人，不再让下一代来承受同样的辛苦。总的来说，经济压力、职场竞争和价值观转变交织在一起，让越来越多中国年轻人延后甚至放弃了生儿育女的计划。他们中有的人被现实所迫，有的人是主动选择。但无论原因如何，直接的结果就是出生人口下降，人口结构日趋老化。我们接下来就看看人口老龄化会给整个国家带来哪些影响和挑战。随着新生儿越来越少，老年人越来越多，中国正迅速步入深度老龄化社会。所谓人口老龄化，指的是一个国家总人口中老年人的比例上升，年轻劳动力的比例下降的现象。中国目前65岁以上老年人口已超过2亿人，占总人口比重持续提高，预计未来几十年，这个比例还会加速上升，老年人将成为中国人口中举足轻重的群体。人口老龄化带来的最直接挑战就是劳动力减少。当大批婴儿潮时期出生的人口逐渐退休，而年轻新生代人数无法填补空缺时，整个社会的劳动力供给将趋于紧张。虽然目前中国的劳动年龄人口仍有将近9亿，总量看似充裕，但实际上已在缩减，而且结构上出现了问题。当前20多岁的年轻人本来就比上一代少，等再过20年这批人进入壮年时，中国的劳动力人口恐怕将大幅缩水。有专家感慨，过去中国因为年轻劳动力充沛而崛起，为世界工厂享受了人口红利，但如今这种红利正转变为人口负债。年轻工人减少，将使经济增长面临放缓压力，需要依靠提高生产率来弥补人手不足，否则劳动力短缺可能推高人力成本，削弱制造业竞争力，让中国制造大国的地位受到动摇。与此同时，养老和社会保障的压力山大。随着老年人口激增，庞大的退休群体需要养老金和医疗服务的支撑。在中国，多数退休人员依靠养老保险和子女赡养，可如今一对小夫妻往往要抚养4位老人甚至更多，传统家庭养老功能被极大削弱。加上老年人越来越长寿，领退休金的年头变长，而缴纳养老金的年轻人却变少，养老金收不抵支的压力逐渐浮现。有经济学者直言，中国的老龄化速度之快，将导致经济尚未足够富强，社保和医疗支出却已飙升，出现未富先老的局面。政府财政需要投入更多资金到医疗、护理、养老院建设等方面，公共开支负担加重。如果应对不当，未来可能出现养老金缺口、医保基金吃紧等问题，进而影响社会稳定。除了经济层面，人口老化也带来社会性的问题。老年人比例上升，意味着整个社会的活力和创新可能有所下降，毕竟年轻人往往是创新创业的主力军。另一方面，空巢老人的数量会增加，家庭结构小型化后，独居或只有老伴相依为命的老人越来越多，需要社区和社会提供更多照护。医疗体系也将面临更多慢性病和老年病患的挑战。
需要更多医护人员和护理床位来照顾老人。此外，老年人在消费上相对保守，可能导致内需不足，经济增长缺乏动力，而年轻人因为要负担老人的照顾和医疗费，也可能减少自己的消费和投资。可以说，人口老龄化就像一场潜伏已久的风暴，正逐步考验着中国的经济社会。正如有人比喻的那样，过去是几个年轻人养一个老人，未来可能变成一个年轻人养几个老人。如何在维持经济增长的同时，为日益庞大的银发族提供有尊严的晚年生活，成了摆在决策者面前的一道难题。在人口红利减退的背景下，一些人将目光投向了科技进步和自动化，希望以此应对劳动力减少的难题。事实上，每当一个国家面临老龄化和人手不足时，产业升级和机器人往往就会顶上来救场。日本是先行者之一，而如今中国也在快速朝着机器换人的方向努力。近年来，中国已经成为世界上工业机器人最大的市场，每年安装的机器人数量占全球的1半以上。2021年，中国新装了24万多台机器人，同比增长了 44%。这背后一大动因正是劳动年龄人口的减少和人工成本的上升。中国政府也在产业政策上大力支持自动化和机器人产业，在5年计划中明确提出要把中国打造成机器人技术和产业的领先国家。自动化的浪潮不仅出现在工厂里，也开始走进日常生活，比如在一些配送和服务行业，无人机送货、无人驾驶、清洁车、机器人服务生等新奇景象渐渐出现。面对未来庞大的养老需求，科技公司们也在研发智能陪护机器人，希望能成为老人的电子宠物兼护工，帮助监测健康、呼叫救助等。虽然现在看来，让机器人来照顾老人还不太现实，但随着人工智能的进步，不排除未来会有更多高科技手段参与到养老和医疗中去，减轻人力负担。当然，科技并非万能药，自动化解决的是谁来干活的问题，但解决不了谁来生孩子的问题。机器人可以帮我们造车、送外卖，却不可能替我们传宗接代。甚至有观点担心，人工智慧的发展可能进一步降低人们生育的意愿，比如未来社交陪伴可以通过虚拟 AI 来实现，或者工作完全被机器取代，导致经济结构巨变，人类自身的价值感降低，种种科幻场景都有可能影响生育行为。不过这些还比较遥远，眼下更现实的是，科技发展可以在一定程度上缓解人口老化对经济的冲击，提高生产效率，维持社会运转。但若想真正扭转人口结构的变化趋势，光靠机器人可是生不出小宝宝的，还得从人本身入手。面对低生育率带来的人口危机迹象，中国政府这些年也祭出了不少鼓励生育的政策组合拳，希望扭转年轻人不愿生的局面。首先就是我们前面提到的放开生育数量限制，从2孩到3孩政策的推出，标志着中国正式结束了长达数十年的严格计划生育。如今法律上已没有强制的孩子数上限，也就是理论上你想生几个都可以，当然前提是你养得起。然而政策放开并不等于生育潮来临，很多人依然持观望态度，毕竟生不生孩子是家庭的私事，不再是政府说了算。于是各级政府开始想办法降低大家生孩子的后顾之忧，推出一系列福利诱因。例如一些地方政府对生2孩、3孩的家庭发放育儿补贴或一次性奖励金，虽然金额可能不算特别高，但聊胜于无。还有不少省市延长了法定产假和陪产假，保障职场女性生育期间的权益。比如有的地区女性生育假期可以长达半年甚至更久，让妈妈们有更充裕时间照顾新生儿。同时，为了减轻家庭教育负担，政府也在打击校外培训乱象，倡导义务教育减负，务求让家长不敢生、不想生的焦虑少一点。另外，一些针对年轻人的扶持政策也在尝试中，比如房屋补贴或保障性住房向有孩家庭倾斜，让有孩子的家庭更容易租到公租房或买房贷款优惠。又比如对多孩家庭减免部分税费，或者在子女教育、医疗方面给予补助。还有的地方开始探索提供廉价或免费的托育服务，增设公立幼儿园名额，
帮助双职工家庭解决带娃难的问题。这些措施的出发点都是为了降低养育成本，提升大家对未来的安全感，从而愿意生孩子。不过，从目前效果看，这些传统手段的刺激作用比较有限，很多家庭对于区几万元的生育奖励并不感冒，因为长期的开销远非一次性奖金能覆盖。有些女性担心，即便有产假保障，但职场上的隐性歧视依然存在。招聘时，用人单位会不会因为我可能生2胎、3胎而不愿录用我？这些现实考量都让鼓励生育政策面临掣肘。因此，有学者呼吁需要更大力度的支持，比如提供购房补贴、幼儿教育全免费、发放养育津贴到孩子成年等重磅福利，才能真正打动年轻人。甚至有经济学家提出更激进的构想，比如由政府设立生育基金，强制全体年轻人都缴纳一笔钱，等你生了2胎以上再给予补贴，没生的等你退休时才能拿回。又或者干脆对那些坚决不生养的双薪家庭额外征税，把这笔丁克税用于社会公共支出。这些点子可谓脑洞大开，但真的在官方媒体上出过，引发了舆论轩然大波。短短几天，相关话题就收获了6万多条评论，大多是吐槽和怒怼。点赞最多的评论讥讽道：建议先对这些低智商专家征税。就连官媒也看不下去，发文痛批惩罚不生育的主意很荒唐，强调应该通过诱导而非惩罚来鼓励生育。可见社会大众对于这种变相强迫生育的极端措施是非常反感的。话又说回来，为何会出现如此极端的建议？这从侧面反映出一些政策研究者对人口问题的焦虑，传统的鼓励措施见效甚微，而人口下滑趋势又难以扭转，于是疾病乱投一般的想出一些非常规手段。但正如许多网友所担忧的那样，中国曾经连一胎化这种严厉政策都敢实施，未来会不会在绝望中采取更加夸张的措施也未可知。当然，这更多只是悲观者的担心，实际上政府在鼓励生育方面还是以正向激励为主，并未真正走上惩罚不生的道路。值得一提的是，鼓励生育政策除了直接的经济激励，还开始涉及一些观念层面的引导，比如加强婚恋教育，为大龄单身青年提供交友平台，在全社会提倡适龄婚育、优生优育的观念等等。甚至个别地区放宽了对未婚女性生育的限制，允许未婚女性也可以生育登记。这在传统社会观念上是一大转变，意在告诉女性，不一定非要结了婚才能要孩子，试图挽回一些因婚姻问题而放弃生育的人口。不管效果如何，至少在政策思路上，政府正在展现灵活性和创新性。总之，中国正在摸索一条前所未有的道路。在短短几十年内，从严格限制生育转为鼓励多生，这种急转弯式的人口政策转型本身就说明了形势的严峻。未来政策还会如何演变？会不会出现更多奇招？值得我们持续关注。人口问题攸关国运，不免引发各种猜测与阴谋论。在民间和网络上，围绕中国人口减少也产生了一些颇具戏剧性的传言和理论。阴谋论一：人口数据水分论。有人质疑，中国的人口危机其实比官方承认的还要严重，甚至怀疑官方虚报人口数据。持这种观点的代表人物之一，就曾在国际会议上表示，他推算2020年中国实际人口可能只有大约 12.8 亿，比官方公布的 14.1 亿整整少了1亿多。他还认为，中国实际上从2018年开始，人口总数就在下降了。至于为什么会有这么大出入，该学者分析说，中国一些地方政府出于自身利益，可能存在夸大人口的情况。因为人口数字往往和财政补贴、教育经费等资源挂钩，人报得多，拿的钱也多。有传言称，甚至有人为了多拿奖励而买卖出生证，虚报婴儿出生。当然，这些说法尚未得到主流证据支持，但也反映了一些人对官方数据的不信任和对人口问题的担忧。阴谋论二：一孩政策背后的黑手。这类阴谋论更富戏剧性，认为中国当年的计划生育政策其实是受外部势力影响，甚至是某种阴谋。有的声称上世纪某些西方政要和学者怂恿中国实施独生子女制，
目的是削弱中国的长远实力。也有人把账算到国际组织头上，认为联合国人口基金等机构在背后推波助澜。一些极端的帖子甚至把计生委说成是境外势力扶持的机构，当然，这些说法更多是民间的以讹传讹。历史学界一般认为，一孩政策主要还是中国政府基于当时的人口压力自行做出的决策，尽管确实有国外的理论影响，但谈不上什么阴谋操纵。不过阴谋论者们的脑补故事倒是听起来颇像特工电影情节，引人莞尔。阴谋论3：未来的反乌托邦场景。有些网友脑洞大开，用近乎科幻的笔调描绘中国人口继续凋零的极端场景。例如，再过若干年，中国最后一名新生儿诞生，之后再无婴儿啼哭，100年后，中国大地上只剩下老人和机器人相伴，年轻人的声音成了传说。还有人开玩笑地说，等我们这代人老了，社区可能流行以房养老，大家把房子抵押给养老院，临终前的遗言是让 AI 把最后一盏灯关掉。这种半真半假的自嘲折射出年轻世代对未来的某种焦虑，如果持续不生，小到家庭香火，大到民族传承，都面临断裂的可能性。虽说实际情况不至于如此夸张，但这些脑补场景作为黑色幽默流传，也反映了人口问题确实牵动人心。除了阴谋论，还有一些引人关注的实验性政策。在讨论中，前面提到的生育基金、丁克税，其实就有点半真半假的意味。虽然是学者建议，但很多人怀疑会不会哪天真落地。还有一些学者建议学习历史上的做法，比如宋朝时期鼓励生育，曾给官员按孩子数量加分晋升，现代是否也能对有多孩的公务员倾斜奖励等等。这些都还只是讨论，真正采纳与否仍未知。总之，人口话题带给人们的不仅是严肃的统计数字，还有许多天马行空的想象。面对网上的种种阴谋与传言，不妨一笑置之，同时也从中体会到公众对人口问题的复杂情绪，既关切又迷茫，既焦虑又带点自嘲。中国人口减少的趋势已经拉开帷幕，原因是多方面的，既有过去政策留下的深远影响，也有现代经济社会因素的交织作用。从一孩政策导致的人口结构变化，到高房价、高教育费用压得年轻人不敢生，从职场和生活观念的转变，到人口老龄化对整个国家的冲击，我们见证着一场前所未有的人口转型。展望未来，这趋势或许难以在短时间内逆转。正如那句戏言，我们是最后一代，谢谢。虽然悲观，却并非全无依据。然而，历史的车轮总在前进，社会也在不断调试中寻找新的平衡。一方面，政府需要持之以恒地完善社会保障体系，降低生育和养育成本，给年轻人更多安全感和支持，同时营造鼓励家庭的社会氛围，而非仅靠行政命令。另一方面，科技进步或许可以缓解部分劳动力短缺的压力，但人的价值和温情是无可替代的。如何让年轻一代愿意担负起孕育新生命的责任，需要物质和精神两方面的条件都满足。也许中国未来的人口图景不会再现过去那种爆炸式增长，但也不至于真成为最后的人关灯的悲剧。许多发达国家和地区早已走过低生育率的道路，他们的经验教训可以为中国借鉴。最终，人口问题说到底是关乎每个家庭、每个人的选择与幸福。当社会逐渐找到新的发展模式，让个体在追求自我实现与抚育后代之间达到更好的平衡，也许新生婴儿的哭声又会多起来。14亿人口的故事仍在继续书写。无论如何，正视挑战，及早应对，总比坐等危机降临要来得主动。期待在不久的将来，当我们在谈论中国的人口话题时，可以多一份从容和自信，而不是焦虑和无奈。人口的减少也许是一道难题，但中国这艘巨轮终将找到属于自己的航线，在风浪中稳健前行。让我们拭目以待，见证这段历史进程的演变。想象一下，你漫步在一座宽阔的城市街头，周围是林立的高楼和气派的广场，但出奇的是，四周静悄悄的，几乎看不到人影。微风吹过空荡荡的公交站牌，路边停着几辆布满灰尘的小汽车，整座城市仿佛被按下了暂停键。
这不是科幻电影的场景，这样的空城在现实中真的存在着。我们今天要聊的就是发生在2025年的一个离奇现象。据说中国出现了50座这样的空城，还有4亿人口，神秘地从数据中消失了。听起来是不是有点像都市传说或者某种平行宇宙的剧情？难道有人打了个响指，让几亿人一下子凭空蒸发了吗？消失的4亿人到底去哪里了？别担心，这可不是灵异故事，而是关乎经济和社会变迁的一连串现实因素。接下来我们将一步步揭开这个谜团，从空城的形成原因谈起，然后看看人口数据背后到底隐藏着什么秘密。中国为什么会出现这么多座空城呢？这得从过去几十年的都市化热潮和大规模开发说起。中国经历了人类历史上前所未有的快速城市化，上亿农村人口涌入城市，乡村变成城镇，农田上拔地而起高楼大厦。对地方政府来说，城市化是发展经济的捷径，盖房子、修路、建广场，这些看得见摸得着的建设不仅让城市看起来更现代，还能直接拉动 GDP 增长。更关键的是，在中国的财政体制下，地方政府特别喜欢搞房地产开发。原因很简单，卖地皮是地方政府赚钱的大头，城市想要扩张，就把郊区的地圈起来，拍卖给开发商盖楼。土地一卖，钱就进了政府口袋，开发商再盖出楼盘，卖给老百姓，政府还能收税。经济数据刷刷往上走，政绩也有了。于是很多地方开始了轰轰烈烈的造城运动。不仅1线城市扩张，2、3线城市也不甘落后。有的县城甚至也规划起豪华新区。大家仿佛形成一个共识，城市一定要建得够大、够现代、够气派，哪怕当下人没那么多，也要先把城市框架拉起来。所谓建好了，自然会有人来，成了许多官员和开发商的信条。一时间，中国各地出现了许多规划宏伟的新城区和大型楼盘。从卫星地图上看，新区道路笔直宽阔，楼宇排列整齐，宣传画册上描绘的是未来繁华的大都市形象。然而现实往往没有这么乐观，有些地方的开发远远超出了实际的人口和经济承载能力，结果新城盖起来了，却并没有足够的人搬进去。这样的城市最终就变成了我们今天说的空城。那都有哪些地方曾被贴上空城的标签呢？相信许多人都听过一些经典案例，比如位于内蒙古的鄂尔多斯康巴什新区。这个地方当年因为煤炭资源致富，当地政府雄心勃勃地造了一座新城，据说可以容纳上百万人口。城市里的市政广场、博物馆、剧院一应俱全，楼房高楼林立，甚至还曾经举办过亚洲艺术节这样的盛会。但让人啼笑皆非的是，康巴什新区刚开始建好时，却几乎没有人入住，大部分楼盘空置，只有稀稀落落的几千人住在那里。街道上冷冷清清，被外界戏称为鬼城的代名词。再比如天津滨海新区的余家堡金融区，这里原本定位是要成为中国的曼哈顿，摩天大楼群林立，计划引入各大金融机构和公司总部，高峰时造了一堆现代化写字楼和地标建筑。可是等这些摩天大楼拔地而起，却发现入住的企业寥寥，不少办公楼建成后长期空着，只有保安和清洁人员在里面走动。夜晚远远望去，整片区域黑漆漆一片，原本热闹繁华的梦想沦为空荡的现实。类似的空城还有很多，例如西北某些省份耗资巨大的新区，因地处偏远，产业不足，人口留不住。南方某些3线城市盖起了巨型购物中心和住宅，但本地人没那么多买家。甚至在云南、贵州等地，也曾有新城区建成多年，人口稀少，商铺空置。据一些统计显示，全国可能有数十座这样的城市或新区，曾经是空城或鬼城状态。当然，随着时间推移，有些地方陆续引来了人口，入住率慢慢提高，但也有不少地方依然门可罗雀，让当地政府和投资商颇为头疼。看到这里，你可能会想，
既然盖了这么多房子，为何没有人来住？难道中国真的一下子少了那么多人口吗？这就引出了我们今天谜团的另一个问题：消失的4亿人到底去哪了？事实上，这4亿消失的人口，并不是某天突然从现实中集体走丢了，它背后涉及的是中国人口结构长期变化带来的影响。首先，一个重要背景是中国在过去几十年实行的计划生育政策，也就是所谓的一孩政策。从上世纪70年代开始，政府为了控制人口过快增长，鼓励一对夫妻只生一个孩子。多年严格的计划生育带来了一个结果，出生率大幅下降。官方曾经宣称，通过这项政策，少出生了4亿多人口。换句话说，和原本人口自然增长的趋势相比，有4亿潜在的婴儿因为政策而没有出生。这些未曾出生的人口，可以说就是消失的4亿人的由来之一。当年政策制定者或许认为，少生这么多人减轻了资源压力，但几十年后，我们却看到这4亿本该出生的人，如今变成了一种缺失。年轻一代的人数比预期中少了许多，而正是这几亿年轻人，本来可以是今天城市里的居民、劳动力、消费者，他们没有出现，城市自然就显得空荡了许多。除了少子化，还有一个因素是人口老化。中国在快速少生的同时，人们的寿命却在提高。医疗进步让很多人可以活得更久，于是整体人口结构开始向老年化倾斜。老年人占比越来越高，年轻劳动力相对减少。人口学上把这称为未富先老，也就是在人均收入还没到非常富裕时，社会已经开始承受老龄化的压力。老年人口多意味着每年自然死亡的人数也会渐渐增加，而出生的婴儿又变少，于是总人口增长趋于停滞，甚至开始下降。最近这2年，官方数据就显示中国总人口出现了60多年来的首次负增长，虽然幅度不大，但已经是一个历史转折点。有趣的是，这个官方公布的人口下降数字相对温和，可民间许多人感受到的却是更剧烈的变化。特别是经历了疫情这几年，大家对身边人口变化的直观感受更加明显。不少大城市的街头变得冷清了，一些原本人山人海的地方，如今人流稀少，甚至连北京、上海这样的超大城市，都有人发现出租房空置率上升，地铁乘客变少。这些零零碎碎的感受串在一起，就给人一种印象，仿佛人口一下子少了许多。网络上也出现了一些大胆的推测，有观点认为，官方统计可能低估了人口减少的程度。例如，有技术人士利用人工智能模型分析近年的数据和各种迹象，推算出中国人口可能已经比几年前锐减了1-2亿。这个数字听起来惊人，也缺乏权威证实，但之所以有人愿意相信，是因为他们确实感受到了生活中人变少了。也许有部分原因是疫情期间相当数量的人口死亡没有及时反映在统计中，或者因为移民外出的人变多了而统计没跟上。谈到移民，这也是人口流失的一环。近年来，越来越多中国人选择去国外留学、工作，甚至移民定居，当中不少是年轻的高技术人才或富裕阶层。他们一旦离开中国，就不再参与本土的经济活动和人口循环。虽然相比14亿总人口，出国定居的几百万人不是主力，但这往往是最有活力的一批人，他们的离去对社会的影响不可小觑。还有一种人口消失，其实只是数字游戏，那就是户籍制度带来的错位。中国的人口统计有户籍人口和常住人口之分，很多人户口虽然在老家，但常年在外地打工生活。比如农村户口的人进城务工，在城市居住多年，城市的实际居住人口其实很高，但户籍人口却可能没那么多。反过来，有些人在大城市落户后，老家户籍人口就减少了。统计口径不同，会造成某些地方的人口看起来凭空消失或突然增加，尤其是在大规模的人口流动时期，一些3、4线城市和乡村感觉人走空了，城市却不一定把这些流动人口算作正式居民，这样算来算去，就容易出现数据上的误差。综合以上种种原因，我们就不难理解
为什么会出现所谓消失的4亿人这种说法？当年政策少生的，潜在的4亿人没了，再加上当下低生育以及可能的数据误差、人口外流等等，中国当前的人口数量和结构确实和过去人们预期的大不相同。可以说，在房地产大开发时期，大家隐隐约约假定着人口会一直增长，城市会不断有人涌入。然而现实是，人口红利退去了，人变少了，楼却还在不停地盖。结果当然就是房子越来越多，住的人跟不上，空置率攀升。这些冰冷的数字背后，其实反映的是一系列社会经济问题，年轻人感受最为直接。现在中国许多年轻人，特别是刚毕业的大学生，都面临就业难的困境。官方公布的城镇青年失业率屡屡创新高，很多人投出数十份简历，没有回音，即使找到工作，工资待遇也往往不如预期。一方面是高等教育培养出的年轻人越来越多，另一方面经济增速放缓，就业岗位增长跟不上，于是竞争变得异常激烈。这种过度竞争的状态被网友们称为内卷。形象地说，大家像卷在一个狭小空间里使劲折腾，却没法真正脱颖而出。很多年轻人拼命加班考证，磨破脑袋往上爬，最后却发现，即便如此，生活也未见得更好，甚至买不起一套房。长此以往，不少人开始心灰意冷，于是另一个词出现了：躺平。所谓躺平，并不是真的每天躺在床上不动，而是一种态度上的放平。心想，既然怎么努力都难以改变现状，不如干脆降低欲望，不上一场没完没了的竞争，当内耗的螺丝钉，活得轻松一点。比如有些年轻人干脆不买房、不结婚、不生子，接点零工勉强过活就算了。虽然这只是少部分极端例子，但它反映出的心态并不罕见。想想看，当一整代年轻人都感到未来缺乏保障和希望，那么他们更加不愿意去远方的新城开拓，更不敢轻易成家生孩子。这对城市和经济的影响是巨大的。一方面，空城更难有人去填补；另一方面，大城市里的一些角落也开始出现空置，因为假如年轻人少了，需求少了，商场就冷清了。如果失业的人多了，租房都租不出去，房东也着急。现在我们能理解为什么有人说这些空城和消失的人口是经济社会多重因素交织的结果。高房价和买房压力让许多年轻人透不过气，也让一部分城市楼盘滞销。激烈的内卷竞争和由此引发的躺平心态，使得劳动力参与和消费意愿降，而人口老化与减少，则进一步削弱了整体社会的活力。这些因素相互影响，像多股绳索缠绕在一起，结果就是我们在中国同时看到了两种截然不同的风景。一边是北上广深这样的超大城市，人潮依然涌动，地铁上下班时挤得像沙丁鱼罐头；另一边是在某些新城区，高楼间空无一人，甚至连白天都见不到几个行人。一边是年轻人在大城市为一个闹市区10平方米的小房间发愁，另一边是某些小城市的大房子，房价腰斩，仍然乏人问津。有人打了个比方，说中国的楼市像是一半海水，一半火焰。大城市房价高的烫手，小城市楼盘却凉得像冰窖。这其实也是中国发展不平衡的一种体现。大多数人仍然想留在机会多的大都市，对那些缺乏产业支撑的新城兴趣缺缺。就算房子再新再漂亮，如果没有就业和良好公共资源，谁愿意搬去住呢？话说回来，这些空城难道就注定要这样一直空下去吗？面对人口增长放缓甚至减少，我们又该怎么利用好已有的这些庞大城市基础设施？有人开始提出新的思路，比如有观点认为可以把空置的房屋改造成养老社区，既然年轻人不够用了，不如让老年人去住，更好地照顾老人。也有人建议发展远程办公和数字经济，让人们不必挤在北上广，也能在小城从事高薪工作，这样或许能把人口和资源重新分配到那些空城去。当然，还有更具创意的脑洞。有科幻迷开玩笑说，或许未来人工智慧机器人可以入驻这些空城，他们不需要学校、医院，也不介意城市的冷清。把空城当作 AI 的训练场景，似乎也是种奇妙的利用方式。
甚至有人半开玩笑地说，不如把几座空城直接当成末日废墟场景的景点开放，吸引喜欢探险的游客，反倒变废为宝。听起来这些点子有些天马行空，但谁又知道未来不会真的发生点什么呢？毕竟，如果在20年前告诉你中国会有数十座崭新的城市闲置，你大概也觉得不可思议吧？现实有时候比小说还魔幻。最后，我们回到开头提出的那个问题，消失的4亿人到底去哪儿了？答案也许并不神秘，他们有的从未出生，有的已经老去离世，有的迁徙到了别处，还有的只是隐身在冰冷的统计误差里。没有哪一个反派角色按下按钮消灭了这4亿人，但时间、政策和经济合力塑造出了这样一个结果。那些空荡的城市街道和漆黑的高楼窗口，就是这个结果留下的注脚。它们像是一面镜子，一面照出过去高速发展时的野心与狂热，一面照出当下人口结构变化带来的隐忧。空城未必永远空下去，也许某一天会迎来新的机遇与人潮，但在现在，它们更像是一个个现代神话，等待人们去解读和反思。这个故事告诉我们，城市不仅仅是钢筋水泥堆砌起来的幻影，它更是人和社会的缩影。人没了，城市也就失去了灵魂。当我们凝视那些无人的街道时，其实是在追问，我们究竟要往哪里去？好了，今天的故事就分享到这里。希望你对中国的空城现象和人口之谜有了更深入的了解。也许答案不止一个，但思考本身就是意义所在。谢谢你的收看，我们下次再见。中共何时会倒台？习近平如果下台，是否意味着共产党终结？毕竟，没有一个政权能永远稳如泰山，历史上再强大的朝代也有兴衰时。那么，中国共产党这个执政超过70年的红色朝代，未来究竟会走向何方呢？首先，我们不妨把目光拉回过去，看看中共政权曾经历的几次生死存亡关头，因为了解过去如何渡劫，才能推测未来如何演变。1949年中共建政后，可谓一路颠簸，从大跃进导致的大饥荒，到文化大革命的10年动乱，任何一次剧烈折腾都可能让国家陷入崩溃。然而令人震惊的是，中共硬是撑了过来。毛泽东时代的中国经历过饿殍遍野，也体验过全民政治狂热，但政权本人却如打不死的小强，幸存于一次次危机之中。这是怎么做到的？部分原因在于当时信息封闭，人民再苦也找不到替代力量。更关键的是，党的统治机器足够强硬，哪怕民生多困难，只要枪杆子稳握手中，政权就不会立即垮台。毛时代末期，国家虽然千疮百孔，但中共仍维持着对社会的全面控制。真正第一次逼近中共崩溃边缘的时刻，出现在毛去世之后。1976年9月，毛泽东去世，这位掌舵中国近30年的红色皇帝走了，国家仿佛进入群龙无首的危险期。毛临终前没留下明确的接班人，反而由妻子江青领衔的四人帮跃跃欲试，企图延续极左路线。当时中国经过文革已是民不聊生，如果四人帮接班，继续那套折腾，全国很可能陷入更大混乱，中共政权说不定就崩盘了。然而现实再次反转，就在毛死后不足1个月，党内元老们联手发动宫廷政变，一举逮捕了江青等四人帮成员。这场闪电行动如同给濒临失控的红船稳住了舵。随后，务实派的邓小平崛起，结束了极左年代，带领中国开始改革开放。中共成功的在悬崖边拉回了一条腿，既保住了执政地位，又通过政策转向避免了国家继续内耗。1976年的权力更迭是中共生死存亡的一次大考，结果他以一次神转折过关，靠抓四人帮祭天，党保住了自己。度过文革劫难后，中共于80年代进入所谓改革开放黄金期，经济上引入市场机制，让人民松口气，政治上则依旧坚持一党专政，绝不松手。这种松经济、紧政治的路线，一时让国家活力大增，也让共产党统治看似稳固。然而，人在安定之余就会思变，经济发展带来新观念，一些知识分子和学生开始讨论民主和自由，
这股思潮终于在1989年汇聚成为震惊世界的天安门民主运动，上百万群众走上街头，高喊反腐败和政治改革，连北京的年轻人都聚集在天安门广场要求改变。中共执政40年来，从未面对如此严峻的群众挑战，一时间风雨飘摇，仿佛大厦将倾。当时国际上许多人断言，苏联东欧的变革风暴已经吹到中国，中共恐怕难逃下台命运。然而历史再次出现惊人逆转。6月初，执政集团下令军队进城清场，硬是以武力血腥镇压了抗议人群。那一夜，枪声坦克声震动了世界，也震碎了无数人的梦。数千名爱国学生的鲜血换来的是中共政权的续命，残酷却事实。这场6·4事件成了中共的一次续命符。经此一役，党内强硬派彻底掌控大局。他们汲取的教训是，绝不允许政治松动，哪怕付出流血代价，在大难临头时挥刀斩乱麻，让世界看到中共骨子里的冷酷一面。6·4之后，中共表面上度过了危机，但其合法性和国际形象遭受重创。如何重新稳住人心，恢复统治基础？邓小平选择了一条看似矛盾的自救之路，政治上强硬不改，经济上更加大胆开放。他在1992年南巡讲话中抛出著名论断：发展才是硬道理，让一部分人先富起来。换言之，只要人民能挣钱，日子红火些，他们或许就无暇再谈民主了。这招相当奏效。90年代起，中国经济一路腾飞， GDP 年年2位数增长，沿海城市高楼拔地而起，全民沉浸在发财致富的热情中，钱包鼓起来了，政治话题冷下去了。许多老百姓回想89风波，难免百感交集。虽然政治改革梦碎，但换来社会稳定和经济繁荣，生活改善了，似乎也就睁一只眼闭一只眼了。就这样，中共以经济红利成功换取了统治红利。西方有专家称这种模式为威权体制的经济合法性，说的就是中共在90年代靠经济成绩重新巩固了执政基础。甚至有人戏称，中共并非被人民选票选择，而是被人民钞票豢养。只要能让大多数人过上比昨天更好的日子，他们就默许你继续统治。然而，历史不会永远风平浪静。1991年，苏联解体的巨变始终像阴影般挥之不去地刺激着中共神经。苏共一度是与中共并称的老大哥执政党，存在了70多年，却在几个月内轰然倒下。这个例子让邓小平到后来的江泽民、胡锦涛们时时警惕，千万不能重蹈苏联覆辙。所以在90年代经济搞活的同时，中共也绝不放松意识形态教育和舆论控制。他们一面大肆宣传中国崩溃论是西方的痴心妄想，嘲笑那些预言中国要垮台的观点，另一面又内部下达文件，要求全党研究苏联解体的教训，以防亡党之患。习近平后来多次在内部讲，苏联那么大的党说没就没了，竟然党内连个男儿站出来抵抗都没有，言下之意就是要以苏共为鉴，引以为耻。中共可绝不能一夜崩盘。事实上，中国崩溃论早自90年代起就在国际上流行，许多西方学者、预言家轮番上阵，断言中共政权行将就木，只差临门一脚。最著名的莫过于美籍华人作家张家敦，他在2001年出版《中国即将崩溃》一书，预测中共会在2011年前后垮台。然而时间证明，中共不仅没倒，还顺利办了2008年奥运，2010年 GDP 跃居世界第2，一副蒸蒸日上的模样，把这些崩溃预言家狠狠打脸。中国网民们调侃说，中国崩溃论崩溃了，甚至戏称张先生是乌鸦嘴，专门来搞笑的。对此，中共官方更是得意洋洋，逢机会就宣传自己成功粉碎了西方唱衰势力。然而，嘲笑归嘲笑，那些预言中国崩溃的论者真的全无道理吗？或许不是，只不过中共再度展现了其弹性生存的本领，该开放时开放，该强硬时强硬，总能在危机前转危为安，让外界一次次看走眼。有人将中共比喻为九命怪猫，每当别人以为他死定了，他却奇迹般多出一条命继续蹦跶。时间来到2012年，中共迎来了新的领航者习近平。
起初外界对习寄予各种猜测，有人以为他会延续胡锦涛那种低调集体领导风格，也有人期待他成为中国的戈巴契夫进行政治改革。然而出乎意料的是，习近平上台后迅速走出一条与前任截然不同的路。他发动反腐败运动，大批高官如撂麻雀般落马，党政军各个系统人心惶惶。当时老百姓拍手称快，终于有人整治腐败了。但随着时间推移，人们发现习反腐的同时，自己的权力也急剧膨胀。他扫除了政敌，架空了总理，打破了常委分权的规则，让决策大权重新回到一尊手里。习近平不仅成为党政军大权独揽的最高领袖，还通过修宪废除了国家主席任期限制，为自己长期执政铺平道路。这可是自毛泽东以来从未有过的壮举。邓小平当年为防独裁专制卷土重来，特意建立了任期制，没想到被习轻易推翻。自此，中共最高权力结构发生40年来最大的倒退，从集体领导回到了个人独裁的模式。许多观察家惊呼，习近平等于重走毛路，这会不会反而增大中共政权未来垮台的风险？因为历史上高度个人集权的体制往往脆弱，一荣俱荣，一损即损，领袖一旦出事，整个系统就可能崩盘。习本人显然意识到这一点，所以更加如履薄冰，不断强调维护核心，对党忠诚。然而他越是集中权力，中共内部权力平衡越被打破，潜伏的危机和矛盾也许正在积蓄力量。在习近平的新时代里，中共表面上更加强大自信，但实际上内忧外患有增无减。我们可以从几个方面看看这艘红色巨轮出现的裂痕。第一道裂痕，经济奇迹放缓，民生压力骤增。曾经让中共扬眉吐气的高速经济增长，近年明显失去动力。GDP 增速从2位数跌至个位数，甚至在2022、2023年一度陷入接近零增长的困境。房地产泡沫开始破灭，巨头恒大、碧桂园相继暴雷，一堆烂尾楼让无数中产家庭积蓄付诸东流，地方政府债台高筑，有的省市财政紧张到连公务员工资都延迟或打折发放，引发体制内人心动荡。最触目惊心的是青年失业潮。2023年中国城镇青年失业率官方公布超过 20%， 创下新高。后来官方干脆停止公布此数据，可谓此地无银300两。上千万大学生毕业即失业，被戏称为史上最难就业季。找不到工作，买不起房，有些年轻人对未来感到无望，开始选择躺平，也就是甘于最低消费、最低工资，拒绝拼命卷入社会竞争。还有不少人研究所谓润学、取润、出国谐音，梦想着移民海外寻找出路。一时间，躺平、润这类网络热词盛行，反映的正是一种对现状的失望与对中共执政前景的不信任。经济不景气也直接冲击民生，老百姓手头紧，消费疲软，企业利润下滑，又引发裁员恶性循环。可以说，以往支撑中共稳定的经济支柱，如今正在动摇。当钱包缩水时，人们难免重新审视政权的表现。过去那套经济换自由的隐形契约，你让我生活变好，我就不问政权正当性，正在失效。这对中共而言是极大的潜在危机。第二道裂痕，高压统治虽维持稳定，却激起更大反弹。习近平上任后，在内政上强调意识形态斗争和全面控制，可谓无孔不入。从严控言论网络，到大搞个人崇拜；从在党内要求2个维护，到在全民开展爱党爱国再教育，一套组合拳下去，全社会又闻到了些文革遗风。最明显的例子是对少数民族和边疆的控制。新疆地区推行严酷的所谓再教育营政策，数十万维吾尔族穆斯林被关进集中营接受洗脑改造，引发国际谴责。香港原本自由开放，在经历2019年反送中大示威后，北京直接祭出港区国安法，将异议一网打尽，硬生生把香港变成另一座内地城市。这些强硬措施的确在短期内杜绝了麻烦，新疆没有恐怖袭击了，香港街头也没有抗议者了。但长远看，这种高压手段带来的后果是民怨暗潮涌动。
新疆和香港表面平静，内心离心离德，各地民众看在眼里，也更加噤若寒蝉。然而，民怨并不会永远沉默，只是缺乏引爆契机而已。2022年底，一场突如其来的白纸革命证明了这一点。当时中国各城市因为严厉的清零防疫政策，早已民怨累积，一起意外火灾成了导火索。在新疆乌鲁木齐，一栋居民楼因封控门窗导致救援不及，造成多名居民罹难。消息传开，引发全国共鸣，各地年轻人自发举起白纸走上街头，抗议过度防疫对自由的侵犯。更令人跌破眼镜的是，在北京、上海等地，竟有人大胆喊出共产党下台、习近平下台的口号。这是自1989年以来，中国民众首次公开要求最高领导人下台。虽然参与人数不算多，但在高度集权体制下出现如此场景，可谓天方夜谭般的奇景。白纸革命最终在严寒的冬夜中被警察驱散，许多抗议者受到秋后算账。然而，它带来一个谁也无法否认的结果：习近平在巨大的民意压力下被迫放弃了清零政策。短短数日内，当局态度180度大转弯，全面解封，从严防死守变成躺平放开，仿佛过去3年的防疫苦难只是一场梦。这一突然转向让许多人措手不及，也引发了医疗挤兑和染疫死亡高峰。但不管后果如何，事实是中共政权少有的向群众情绪低头了一回。多年来头一遭，官方政策明显是被民间反弹给倒逼改变了。白纸革命像是一道细细的裂缝，让我们窥见了铁板一块的集权体制下，也潜藏着民心思变的强大能量。第3道裂痕，党内暗流涌动，权力斗争渐露凶相。表面上看，习近平在中共20大成功连任总书记，权倾朝野，习家军人马掌控要害部门，仿佛再无人可撼动他的地位。然而，权力集中到极致，往往伴随着极度的不安全感。近年来，中南海内部频频传出异常动向，多名高官的突然失势与离奇事件耐人寻味。2023年年中，外交部长秦刚离奇失踪，先是宣称因健康原因缺席国际会议，随后再无露面，最后官方宣布将他免职。一位国家级高官就此在人间蒸发，内情至今诸多传闻。紧接着，曾经深受民众喜爱的前总理李克强在10月被曝突发心脏病去世，年仅68岁。李克强之死同样疑点重重，他刚卸任总理不久，身体一向硬朗，突然暴毙令人唏嘘，但官方没做任何深入调查便草草火化，许多人怀疑其中是否另有文章。更惊人的是，国防部长李尚福8月公开露面后也悄然消失，后来证实已被免去职务。再加上之前的前防长魏凤和、火箭军司令等一众将领接连出事，短短数月内，中共军方高层经历了史无前例的大清洗。有媒体统计，自习近平执政以来，已有超过120位副部级以上高官非正常下台，或被查处，或神秘死亡，或下落不明。这其中还包括多名手握重兵的将军。一时间，政坛诸侯人人自危，宫廷传闻四起。到底是习在先发制人铲除异己，还是党内斗争白热化导致你死我活？无论真相如何，至少说明中共内部并非铁板一块，反而可能暗藏分裂与反对势力。习近平看似权倾天下，实则背后如坐针毡，担心敌人在暗处伺机而动。有传言指出，习近平近年来多次强调防范政变和警惕军中两面人，甚至在地方考察时也要求学习过去枫桥经验，鼓励群众互相检举监督。种种迹象显示，他对身边所有人都不信任，仿佛陷入极度孤家寡人的境地。还有小道消息称，就连习的母亲齐心都曾劝他适可而止，考虑主动退休以保平安。当然，这类传闻无法证实，但他们的流传本身说明了权力斗争已成坊间话题。要知道，在毛邓时代，民间哪敢妄议最高领导人生死，如今连习下台与否都成了茶余饭后谈资，足见其统治权威其实并不稳如表面。中共内斗传统由来已久，只是以往高层有邓小平那样的太上皇从中斡旋，总能维持权力平衡。现在习近平把持朝政10余年，党内既无制衡力量，也缺乏接班人选，
一旦他身体抱恙或威信下降，各派势力很可能为保自身利益而撕破脸。历史经验告诉我们，当一个集权政体开始高层内斗时，往往就是走向崩溃的前兆。苏联解体前也出现过几次政变未遂，虽然现在看中共高层还在维持表面团结，但种种迹象让人不得不怀疑，权力火山口已经在冒烟。如果哪天火山真正爆发，后果将不堪设想。第4道裂痕，精英阶层用脚投票，对政权前景信心不足。中共执政多年，积累了庞大的权贵阶层，他们享尽特权富贵，也被视为政权最坚实的支柱。然而，俗话说其兴也荣，其亡也速。这些荣华富贵的既得利益者，其实往往是最敏感的风向标。近年来，一个颇具讽刺意味的趋势是，不少中共权贵和富豪都在为自己寻找后路。大量高官家属早已移民海外，拥有外国护照或绿卡，红二代、富二代们成群出现在美国、加拿大、澳大利亚的豪宅区。他们一边口里高唱爱国主义，一边却把妻小财产转移出国，被网民戏称为爱国爱党，子女在外，强国强军，资产在外。这些动作释放出的信号非常明显，就连体制内最清楚内幕的人都未必看好中共长期执政的前景，至少不愿意把自己子孙的未来完全压在中国。毕竟真到了天下大乱之时，金钱和护照就是他们逃出升天的保险绳。更有趣的是，有统计显示，改革开放以来，通过投胎离开中国的权贵子弟数以万计。所谓投胎，就是干脆在海外生育子女，拿到外国国籍。试想，中共天天宣传要对抗西方，但自家高官却迫不及待让孩子成为西方人，这不是对自己国家未来没信心是什么？普通百姓或许不清楚这些内情，但稍微接触权贵圈的人都知道内幕，也因此对中共的未来多了一丝警惕心理。如果真有风吹草动，这些年富力强的权贵恐怕跑得比谁都快，把千疮百孔的烂摊子留给广大老百姓收拾。精英阶层的出走无疑会进一步削弱中共的统治韧性。试想，当年的蒋氏政权在大陆崩溃，很大原因就是许多官僚将领早已心生去意，消极应付，自己留好退路，导致政府军队战斗力骤降。一旦有类似情况发生在中共体制内，其崩溃速度可能比我们想象的还要快。综合上述，我们看到中共现今的处境：经济下行，民怨暗涌，体制高压引反作用力，党内斗争潜滋暗长，精英信心日渐流失。这些因素单拎出一个都颇具杀伤力，更何况他们还在同时发生，相互交织。那么问题来了，如此多危机缠身，中共什么时候会倒台？会以何种方式倒台？习近平下台是不是那致命一击？这些问题就像烫手的山芋，很难有确切答案。但我们可以大胆设想几种可能剧本，用轻松的脑洞一探未来。请各位发挥想象，以下场景纯属虚构，如有雷同，算我预测准确。来，让我们进入脑补模式。剧本 A： 经济崩盘引发民变，政权不战自垮。在这个路线中，经济问题终于积重难返。某个年份金融危机突然爆发，房地产全面崩溃，银行挤兑四起，股市债市雪崩，大批企业倒闭，失业人潮汹涌而至。政府试图印钞救市，却适得其反，引发恶性通胀，民众手中积蓄化为废纸。城市里知识分子和中产阶层因财富蒸发而走上街头抗议，农村农民因收成销路断绝也揭竿而起，全国各地骚乱此起彼伏。当局调动武警和解放军四处救火，但此时基层政权早已财政破产，官员失去统领能力，不少底层警察和士兵自己也是受害者，干脆袖手旁观甚至倒戈。于是局面逐渐失控，中央对地方失去指挥，各省市各自为政，某些改革派干部临危受命，与民众代表协商，建立临时权力机构。在一片混乱中，中共中央发表最后一道号召稳定的讲话，却无人响应。最终，中共不得不宣布放弃政权，由临时联合政府接管国家，一代红潮就此垮台。而这一过程几乎没有经历明显的权力斗争，纯粹是压垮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来自经济。
这种结局有点像1989年东欧剧变时的罗马尼亚等国，只不过中国规模更大，混乱期也许更长，但整体而言，剧本 A 属于百姓造反导致的政权崩溃，剧本 B 内部政变夺权，党内改旗易帜。这一路线中，真正终结中共现政权的不是人民，而是党内的另一股势力。假设在未来某个时间点，习近平的政策引发党内极大不满，例如对外挑衅导致国际制裁深重，或对内瞎折腾激起精英恐慌，一群党政军高层暗中结盟，决定先发制人，把习拉下马。他们可能利用习外出视察之机，调动亲信部队包围中南海，控制中央电视台和通信中枢，在全国发布公告，宣称重大人事变动。类似当年华国锋抓四人帮或苏联819事件那样的场景重现北京，习近平本人被软禁或者病逝的消息传出，新领导人走上前台安抚民心。这批接管权力的党内救火队很可能迅速宣布一系列纠错措施，批判习时期的极左路线，平反冤假错案，适度开放舆论，改善与西方关系，刺激经济复苏等等。他们的目标很明确，切割习的负面影响，保党救国。由于此次变局是高层主导，社会秩序尚能维持，大多数老百姓甚至感到如释重负，仿佛新一轮改革开放的春风又要吹来。一时间，没有了习核心的共产党看似重新焕发活力，逃过一劫。但是，剧本 B 仅仅代表中共换人不换制度，并不意味着真正意义上的垮台，顶多算政权更迭。类似1976年毛死后华国锋执政几年，党还是那个党，只是政策路线调整。然而，这种逼宫换帅能否挽救中共，是个大问号。正如苏联的戈巴契夫，他本想通过改革保存共产党，结果却反而加速了解体。如果未来中共内部出现中国版戈巴契夫，试图以较温和方式转型，那么党的统治可能会因失去高压而迅速土崩瓦解。毕竟积压多年的社会问题一旦放松管制，可能像洪水般倾泻。所以剧本 B 的结局还可以细分，也许中共通过内部调整续命多年，也许改革失控走向民主选举，党失去执政地位。无论如何，习近平个人的下台在此场景中并非党的终结，而更像是政权自我调试的一步棋。剧本 C 意外事件引爆革命，政权轰然倒下，这是最戏剧性也最难预料的一种。历史往往被一些看似不起眼的黑天鹅事件改写，比如一场大型天灾、特大地震、洪水，处理不当引发民怨沸腾，或者一起官民冲突演变成全国性骚乱，又或者中国在对外冲突中失利，例如武统台湾战争受挫，军心民心骤变。在这种情境下，中共政权可能在极短时间内丧失权威，各地群雄并起。最经典的比喻莫过于星星之火可以燎原，一点火星就可能点燃干柴。一位突发事件的烈士可能成为全国抗争的号召象征，一支临时组织的地方武装可能攻占几座城市。当年清朝末年，四川保路运动的一次镇压，激起武昌起义的炮火，没几个月，满清皇帝就被赶下龙庭。革命来临时往往出乎意料，又迅雷不及掩耳。如果这一幕发生，中共高层可能措手不及，根本无法有效调度镇压，或者军队内部就已四分五裂。而习近平作为最高领袖，在这种大变局中，要么迅速被革命者逮捕处理，要么远走他国寻求庇护。假如来得及的话，政权垮台后，中国进入混乱期，各路势力博弈新的国家方向。这种剧本 C 下，习近平的下台与共产党终结几乎是同时发生的，两者紧紧绑定。可以说，习本人就是最后一任中共最高领导人，他的倒台标志着党的灭亡。这对一些反共人士来说，或许是最爽快的大结局，但对中国老百姓而言却充满风险，因为巨变往往伴随社会动荡，甚至流血。就像100多年前清朝垮台进入军阀混战，30多年前苏联解体经济崩溃，集权瓦解的瞬间，很多压抑的矛盾反而会突然爆发，给人民生活带来阵痛。当然，长远看，只有经过这阵痛，社会才可能重建秩序。剧本 C 不一定是好是坏，但绝对是戏剧性最强，历史书上读来最震撼人心的一幕。
以上3种脑补剧本，究竟哪一种更接近未来？也许3者的元素会混合登场，经济困局加速党内分裂，民间抗议助攻政变成功，或者高层政变未遂引发民变。现实走向往往比虚构更复杂。我们现在可以确定的是，中共政权目前正处在一个危机四伏的节点，仿佛站在新旧时代的分岔路口，一边是想极力维持旧体制，一边是内外交困推着他改变，不进则退，不变则亡。习近平作为掌舵人，其选择和命运势必与共产党生死严密相扣。很多人问，习近平下台是不是中共的终结？这要看他下台的方式和时机。如果他是寿终正寝，事地功成身退，比如仿效邓小平在权力顶峰主动交班，那中共很可能安然换代，新领导继续执政，党照样运转。只是这种可能性极低，因为习并未表现出主动退位的意愿。如果他是被政变逼宫下台，那党或许暂时保留下来，但内伤难免需要面对后遗症，内斗撕裂、威信重建等。而如果他是因革命起义下台，那多半就是共产党整体垮台之时。正所谓城头变换大王旗，换的就不只是领导，而是整个制度了。现实中，更多人押注的是第二种，也就是党内在某个关头弃车保帅，抛弃习以续命。在这个剧本里，习近平很可能充当了替罪羊角色，他下台时甚至可能被自己一手提拔的同志指责为路线错误、独裁专断，导致亡党边缘。到头来，他可能背负千古罪名，而中共巧妙切割责任后苟延残喘。历史上，组织为求生往往不惜牺牲个人，哪怕那个人曾是最高领袖。毛泽东去世后，党很快把文革的账推给四人帮，自己抽身。戈巴契夫辞职后，苏共虽然垮台，但俄共很快改头换面，卷土重来，成为新的政党。所以习近平个人的下场和中共命运不一定同步。正如坊间一句戏言，没有习近平的共产党未必活不下去，但没有共产党的习近平必然活不下去。习深知这点，所以才死也要维护党核心，因为党没了，他就彻底失去靠山，而党若是丢车保帅把他踢开，说不定还能多撑一会儿。这也是为什么他至今紧抓大权不放，甚至宁可得罪更多人，也要清洗潜在对手。对他而言，下台就等于失去人身安全，严重时甚至性命不保。在一个残酷的权斗环境中，退位从来不是一条光明生路，因此习近平大概率会继续掌权，直到出现他无力控制的变数。这个变数可能是自然的，例如健康问题，也可能是政治的形势逼迫。不过它的存在确实让中共的未来更加扑朔迷离。有人说他是中共最后的守灵人，也有人说他反而加速了中共的灭亡进程。历史最终会如何评价，且让后人去揭晓吧。聊完现实的种种可能，我们再把目光投向更神秘莫测的领域——预言与天意。毕竟中国历史讲究个天命，多少王朝兴衰都被附会种种传说预兆。那么，有没有古老的箴言预示着中共的命运呢？答案可能出乎意料。民间确实流传着许多关于共产党垮台时间的预言，而且不少都指向同一个时间窗口。这可就有意思了，仿佛冥冥之中自有安排。我们且来盘点几个广为人知的传说。其一，被誉为东方诺查丹马斯的明朝预言家刘伯温，在多篇碑文和谶语中似乎提到了洪朝的末日。其中一篇旧节碑文早年就成功预言了2003年的 SARS 和2019年的新冠瘟疫。碑文里的晦涩诗句被附会为这两场疫情，神乎其技。而碑文最后提到，若得过了大劫年，才算世间不老仙；观过天翻龙蛇年，这里的龙蛇年解读为农历辰年和巳年，也就是公历2024年，龙与2025年，蛇仿佛是在说，必须熬过这2年的大劫，世界才能重获新生。如果结合当下局势，许多人认为这大劫指的正是疫情及其后续影响。新冠瘟疫重创了中国经济和民生，而2025年前后可能就是劫难高潮，也是终结之时。一旦挺过去，就会迎来太平。那刘伯温暗示的似乎是中共可能倒在2025年前后，之后中国人
才有新生活。听起来毛骨悚然吧？更神奇的是，刘伯温的另一著名预言《推背图》中也有类似线索，其中一句难过寅卯辰4年，若要闯过这几年，就是活神仙。这寅卯辰4年指的正是2022年至2025年，换言之，2026年将揭开新纪元。如果中共能熬过2025，那真是成精了；熬不过，那就在此终结。其二，来自唐朝高僧黄檗禅师的一首预言诗，里头一句刚到金蛇运已中，也被解读为点明中共国运到头的年份。金蛇即辛4年或乙4年等等，有人直接对号入座为2025乙4年。农历60甲子中2025对应乙巳，正是蛇年。意思是说，到了蛇年，共产党的气数就尽了。这与刘伯温的不谋而合，让信者更深信不疑。其三，更离奇的还发生在现代贵州平塘县的藏字石。2002年，在贵州一处山谷中，一块2亿7千万年前的巨石从悬崖上崩落裂开。当地一位村支书在清理现场时惊讶地发现，石头断面上竟然天然形成6个大字，仔细一看，赫然是中国共产党亡。这6个字笔画工整，大小均匀，如同人工雕刻，但经地质专家鉴定，毫无人为痕迹，属于纯天然的奇观，概率可为1/1000000。消息传出后，当地政府反而把这块石头封起来作为景区招牌，宣传称能看到中国共产党几个字，他们刻意略去最后的王字。官方媒体也报道了此救星时的发现，但只字不提那第6个字。有趣的是，老百姓私下早把石头真实字迹传得沸沸扬扬，许多人视其为上天示警，连大自然都写出了中国共产党亡。这难道不是天灭中共的预兆吗？更巧合的是，据说最早发现此时的村支书名字就叫王国富，谐音王国富，似乎都带着某种宿命色彩。藏字石的存在至今是个谜，但它的字迹是实实在在刻在那里，任人解读。如今这块石头被罩在玻璃橱下供游客观赏，想必每一个站在玻璃前读懂那行字的人，心里都会冒出相同的念头：难道共产党气数将尽？到底会是什么时候呢？除了上述这些，中外还有其他各类预言，包括什么推背图、烧饼歌、印度少年预言、中东预言等等，版本杂陈，但许多都不约而同指向本世纪20年代中期是个关键节点。有心人甚至连西方占星术都搬出来，说中共从1949年建政开始算，77年国运，7是西方圣数，那么77年后是2026年，上下误差不超过1年，也就是2025或2026。听得人不寒而栗，仿佛是早已命中注定的结局。当然，而预言毕竟是预言，真真假假，不足全信。那些年头早就有人笃信中共活不过70年，结果见证70余年了，他还在。也有人说过100年魔怪舞翩翩，一指中共100年必亡，结果至今仍健在。所以预言终究只是茶余谈资，不能据此下定论。可有趣的是，中共自己其实特别害怕这些天意论。习近平常讲马克思主义唯物观，嗤之以鼻，一切预言迷信，但他内心未必不介意。近年来一些高层动作仿佛就在为传说中的末日做准备，比如强化对军队的控制，更频繁谈及安全危机，重提居安思危等等。或许正如古人云，谋事在人，成事在天，人算终究不如天算。如果中国真有天命一说，那中共是否将如历朝一样走向兴亡轮回，谁也无法改写。千百年前的先贤若真有洞见天机，那我们这一代人恐怕真的会亲眼见证某个改朝换代的历史时刻。说到这里，大家可能发现了，不管从现实角度分析，还是从玄学角度推演，都指向一个相似的结论：中共政权并非坚不可摧，其结局或早或晚终将到来。在21世纪的今天，再长寿的专制也很难超过100年寿命。中国共产党自建党至今已经104年，执政也有76年。无论比年头还是遭遇，中共都已走到一个历史高位，也面临前所未有的挑战。站在2025年这个时间点，展望未来10年，将是决定中国走向的关键。习近平作为当代帝王，他的抉择和命运势必改变整个国家的命运。
如果他继续现在的路线，硬碰硬扛下所有矛盾，也许某个临界点到来时，会像火山爆发一样，将红色政权炸得四分五裂。如果他奇迹般的改变方针，或退让权力，那中共也许能在调整中苟延残喘一段时间。但从目前迹象看，他不会轻易妥协，更不可能主动下野。那么，中共倒台可能更接近于突然巨变的模式。无论如何，中共和习近平都不会永远统治下去，这几乎是历史常识。我们这一代有很大机会见证到那一天。最后，我们不妨做个脑洞大开的想象，当将来某天新闻上突然传来北京发生重大变故，中国共产党宣布结束执政的消息时，你会是什么心情？是欢呼雀跃，还是忐忑不安？这个政权的终结对中国和世界意味着什么？是灾难的开端，还是希望的新生？这恐怕比中共哪天倒台本身更值得我们深思。历史的车轮滚滚向前，每一个政权不管自诩多么伟大、光荣正确，终究敌不过时代潮流和自身缺陷。秦皇汉武、盛唐大宋，莫不如此，红朝也不可能例外。习近平下台未必是共产党立刻垮台的临界点，但共产党垮台时，习近平肯定早已下台。也许将来回头看，习时代正是中共由盛转衰的分水岭。究竟结局如何，我们只能拭目以待。可以肯定的是，很多预言和猜测终将在未来10年内得到验证。到那时，不论结果令谁惊喜谁失落，我们都将见证历史的巨变。好啦，今天的话题就聊到这里。也许有人会说，我们刚才的探讨充满了猜想和八卦色彩，但历史有时就是在无数八卦中酝酿成真。相信未来总有揭幕的那一天。正所谓其兴也勃焉，其亡也忽焉。让我们静观这场红色剧目的走向。无论中共何时倒台，愿那一天中国人民能够平安度过转型的巨浪，迎来更美好的新篇章。至于习近平和他的党到底能演到哪一幕谢幕，让时间告诉我们答案吧。中共政权倒台，这听起来像是天方夜谭。毕竟，中国共产党执政已经超过70年，盘根错节的权力网络看似坚不可摧。然而，历史告诉我们，没有一个政权是永恒的。假如有那么一天，中共这座庞然大物轰然垮塌，我们不禁要问，台湾会面临怎样的处境？让我们大胆假设一下，当中共这台庞大机器忽然熄火，台湾会不会反而被飞溅的齿轮砸到脚趾，还是会从此脚踩云端？这个问题可不只是茶余饭后的幻想，而是牵动两岸未来命运的重大议题。我们接下来就要一步步拆解中共倒台后可能出现的局面，以及台湾可能要面对的各种影响。首先，我们需要勾勒出中共倒台的可能情境。中共政权虽然表面强大，但内部并非没有隐患。经济衰退、权力斗争、民众起义，甚至对外战事失利，都可能成为压垮这头红色巨兽的最后一根稻草。例如，中国经济近年增速放缓，失业率攀升，若出现金融危机或房地产泡沫破裂，引发全面经济崩溃，中共的统治基础将受到严重动摇。再比如，党内高层的权力斗争一直存在，一场内部政变也许就在暗流中酝酿，甚至不排除某种人民起义的可能。当压抑许久的不满情绪如火山爆发，14亿人民的怒火将不是维稳警察所能轻易扑灭的。历史上，不少庞大政权的垮台往往发生在意想不到的时刻。苏联在1991年顷刻瓦解，满清帝国在1911年说倒就倒。中共也深知这点，他们常引用苏联解体的教训，告诫党员绝不能走苏共的老路。然而，绝不这2个字往往蕴含着心有惧怕的投射。如果经济持续低迷，失业青年遍地，地方债务炸弹接连引爆，中共高层再怎么念紧箍咒，也难保体制不出现裂痕。一种可能的剧本是，经济崩盘引发社会动荡，银行挤兑，股汇双杀，民众发现手中的票子变成废纸，愤而走上街头要求变革。这时候，军队会站在哪一边？若有部分解放军将领决定与其攻台，不如先攻北京，发动军事政变接管政权，中共的统治将走向终结。
也可能是政治内斗导致高层分裂，权力真空下各派系各自为政，一时间北京政权瘫痪，各省市自求多福。当然，也存在一种相对和平的剧本，假如中共内部改革派掌权，选择启动政治改革，让执政党退出历史舞台，为中国开启民主转型的大门，这种听上去美好的结局，现实中要实现并不容易，但并非全无可能。无论是哪种情境，中共的倒台多半不会是风平浪静的。这个庞大的政治机器一旦停转，从权力高层到基层社会都将陷入巨大的震荡和不确定。接下来，我们将看看这场剧变对中国内部可能带来的影响，以及波及台湾的连锁反应。中共的垮台对中国国内无疑将引发一场巨大的震荡。首先是政权更迭的问题，谁来填补中南海权力真空？在最坏的情况下，中国可能陷入群龙无首的状态。原本由共产党掌控的中央政府瓦解后，如果没有一个强有力的新政府立即出现，各地区可能各自为政，一些野心勃勃的地方军头或高级将领可能会割据一方，形成类似100年前军阀混战的局面。毕竟，在历史上，当中央权威崩溃时，中国曾多次出现割据混乱的时代，社会层面也将剧烈动荡。中共长期维稳高压下，被压抑的各种矛盾可能会如脱缰野马般爆发，民众上街抗议、报复腐败官员，甚至私设武装保护自己社区的情形都可能上演，治安可能明显恶化，群盗四起，普通人的生命财产将面临威胁。此外，少数民族地区的独立运动可能乘机兴起，比如西藏、新疆等长期有分离倾向的地区可能宣布自治或独立。如果中央无力统一，各民族、各省区各行其事，中国的版图可能出现分裂的态势，经济方面更是灾难性的打击。政权崩溃会立即动摇市场信心，国际资本迅速撤离，人民币汇率狂跌，银行挤兑此起彼伏，股票市场和房地产市场几乎可以预见会崩盘，企业停工停产，大量工人失业，物资供应链中断，城市可能出现抢购潮，甚至食品短缺。最坏的情境下，一些地区可能爆发饥荒，如果地方政府财政破产，公务员、军警可能拿不到薪水，进而缺乏维持秩序的动力。经济崩溃和社会动乱会形成恶性循环，使国家陷入全面的危机。不过，也有可能在混乱中出现一个新的中央权威，例如解放军内部或许有爱国的高层将领在关键时刻站出来，组成临时军政府以恢复秩序，或者中共内的改革派与民间领袖合作，组建一个过渡政府来引导国家走向民主选举。这样的明军出现或政治协商虽然理想，但实现难度极高，因为在权力真空时，各方势力往往各怀鬼胎，难以合作。可以预见的是，中共倒台后的中国短期内将经历剧烈的阵痛期，从城市到农村，每个角落都可能陷入混乱与不安，人们的日常生活将被颠覆，取款可能取不出钱，网络和电力供应可能不稳，外出要担心治安和安全。中国这台庞大的社会机器会一度停摆，需要时间重建。未来是走向联邦制下的重新统一，还是长期分裂成若干个政权，亦或最终浴火重生成为民主共和，这些都充满变数。唯一可以确定的是，在中共倒台的那段时间里，中国内部必定如同风暴中的大海，波涛汹涌，难有宁日。中共政权垮台后，两岸关系将步入前所未有的新局面。首先，一个关键问题是，失去了中共这个对手，台湾的政治定位将何去何从？曾几何时，台湾，中华民国，曾以光复大陆为号召，梦想有朝一日重返中国大陆执政。然而经过数十年的演变，如今台湾社会上已几乎没有认真想要统一中国的声音。相反地，更多台湾人思考的是，台湾能否趁此机会堂堂正正成为一个正常的独立国家。如果中共倒台，短期内北京当局陷入混乱，无力顾及台湾，那么台湾确实可能迎来一个外交上的黄金窗口。以往许多国家不敢正式承认台湾就是忌惮中共的打压，一旦中共不在，台湾可以在国际上更大胆地推动正名和独立。例如，
台湾可能重新申请加入联合国，寻求成为正式会员国，而美日等主要国家也许会趁机推进与台湾建立更正式的外交关系。毕竟，阻碍他们承认台湾的最大因素，中共反对已经不复存在。在内部，台湾也可能启动朝向法理独立的进程，例如修改国号、制定新宪法等，来明确台湾主权独立的地位。然而，事情未必如此简单。我们不能忽视中国方面可能出现的新动向。中共倒台并不等于中国人不再主张一个中国，即使没有共产党，一个新的中国中央政府，不论是民主政府还是其他政权，仍可能宣称对台湾拥有主权。特别是假如中国实现民主化，新的民选政府可能希望以和平方式完成国家统一，他们也许会对台湾提出新的统一方案，比如建立一个松散的邦联或一国两府的架构，以争取台湾民心。对某些中国人而言，台湾回归仍是民族情感上的一块拼图，即便手段从武力威胁转为和平感召，统一目标未必会放弃。台湾内部在这种情况下也会出现不同声音。一方面，台湾主流民意倾向维持事实上的独立，不愿被中国统一，即便对方变成了民主政权。毕竟，台湾早已发展出独特的民主社会和认同，自成一国。另一方面，也可能有少部分统派人士认为机会难得，主张与民主后的中国展开统一谈判，实现大一统的民族梦想。但这种主张能获得的支持恐怕相当有限。多数台湾人更关心的是自身的安全和民主制度能否持续，而不是去接管14亿人口的包袱。值得注意的是，如果中国大陆陷入分裂或群雄割据的局面，台湾的地位将更加特殊。面对一个四分五裂的中国，台湾将成为亚太地区少数的稳定政权和经济体。此时，国际社会可能更愿意承认和支持台湾的独立地位，以确保区域稳定。台湾甚至可能以救援者的身份向中国部分地区提供人道援助或协助重建，进一步凸显台湾作为独立政体的价值。总而言之，中共的垮台为两岸关系开启了种种可能性。台湾是否能趁机正名制宪，成为名副其实的独立国家，还是面临中国新政府要求统一的压力，取决于未来局势的发展。或许最理想的结局是，两岸人民都在民主自由的基础上建立一种互不隶属、和平共处的新关系。无论如何，台湾在这场巨变中要保持冷静与智慧，既要抓住历史机遇，也要提防新的风险，才能为自己的未来掌握主动权。中共倒台后，台湾的军事安全局势可能出现矛盾的发展。一方面，直接的武力威胁将大幅下降，失去了共产党的指挥，中国解放军势必陷入内部混乱或各自为政，短期内已无力对台发动大规模侵略。台湾多年来最担心的武统噩梦将因敌方权力中枢的崩解而暂时解除。此外，过去中共密集的军机、军舰扰台行动也可能骤然减少，台湾周边海空域的紧张态势可望缓解。可以说，在中共政权垮台的当下，台湾反而迎来一段相对不必担心打仗的喘息期。然而另一方面，我们也不能掉以轻心。中国大陆政权真空时期，一些不可测的军事风险依然存在。首先，要提防困兽之斗的情况。假如中共在崩溃前夕，内部强硬派试图以对外开战来转移视线，不排除铤而走险对台动武的可能。这种临终挣扎式的攻击或许规模不大，却仍可能对台湾造成伤害。其次，在中国陷入内乱时，也要警惕局部势力对台湾的不理性行为，比如某些割据一方的军阀为了树立威信，可能采取挑衅台湾的举动，例如炮击外岛等，以营造对外作战的姿态。再者，中国的核武器等大规模杀伤性武器的安全也是隐患。如果中国中央失控，国际社会将高度关注中国核武库的动向，台湾也需提高警觉，预防极端情况下出现核子事故或核武落入危险人物之手。除了直接的军事威胁之外，台湾的安全环境还包括难民潮和跨境犯罪等次生问题。若中国出现严重动乱或饥荒，大量难民可能试图逃往周边，包括乘船涌向台湾海峡。对此，台湾需要准备海上拦截和人道救援的计划，以应对可能的难民潮。
同时，中国社会秩序若崩解，跨境的走私、诈骗集团、黑帮势力可能趁乱滋生，对台湾的治安造成影响。因此，台湾在保持军事戒备的同时，也要加强海巡、警方等单位的合作，全面防范各种安全挑战。总体而言，中共岛台短期内让台湾免除了被全面武力侵犯的风险，但并不意味着万事大吉。台湾的国防部门仍需继续保持戒备，密切监视中国大陆局势变化。好消息是，在共军无暇顾及外部之际，台湾有机会检讨自己的防务策略，将资源更多投入防御性国防和民防建设，而非被迫投入反制中共攻击的大量预算。坏消息则是，一个混乱且缺乏管控的中国依然可能对周边构成不可预测的威胁。在未来相当长一段时间内，台湾仍需与美国、日本等盟友紧密合作，维持威慑力，确保即使没有中共这个对手，台海依旧处于可控和平的状态。中共的岛台不仅改变两岸互动，也将重塑台湾与国际社会的关系。失去中共这个强力阻挠者后，台湾在国际舞台上的活动空间有望大幅扩大。一来，许多过去顾忌北京而不敢与台湾深化往来的国家，可能变得更加大方。各国不必再担心触怒北京的后果，可能愿意提升与台湾的外交层级，甚至考虑恢复正式邦交。例如，日本、澳洲、欧洲一些国家或许会重新评估他们的一中政策，给予台湾更多实质外交礼遇。台湾长期申请而不得的国际组织会员资格，如联合国、WHO 等，在中共失势后也有了突破的契机。二来，台湾对美日等盟友的依赖度也可能因此出现变化。一方面，在中共威胁消失或减弱后，美国对台军事保护的紧迫性降低，台湾或许能以更自主的姿态与各国来往，不再处处仰赖美国撑腰。台湾可以在国际上更积极发声，而不必担心美中角力对自己的掣肘。另一方面，短期内台湾对美日的合作需求仍然很高，毕竟中共垮台初期的混乱局面中，美日作为台湾最重要的安全和经济伙伴，将在维持区域秩序和协助台湾稳定经济上扮演关键角色。可以想见，台湾仍会希望美军持续在印太地区保持存在，以防范中国局势外溢的不测风险，同时在经贸上也仰赖美日市场来填补中国崩溃带来的缺口。外交方面，台湾将迎来前所未有的解禁，没有中共的打压，台湾参与国际组织与多边会议的障碍将大幅减少。许多国际场合里，台湾终于能以自身名义，而非中华台北等奇怪称号，光明正大的出席，甚至不排除某些国家发起让台湾重新取得联合国代表权的讨论。当然，这要取决于中国大陆新政权的态度。如果新的中国政府决定尊重台湾的意愿，放弃对台湾主权声索，那么台湾的国际地位将水到渠成地全面提升。反之，若新政权依然坚持一中原则，那么台湾的外交空间虽然比中共执政时宽松，仍可能受到一定牵制。总的来说，中共岛台为台湾开启了一扇通往国际的新门户，台湾有机会摆脱长期的外交孤境，成为国际社会中受尊重的成员。但台湾也需谨慎拿捏自主性与盟友依赖的平衡，既要善用美日等友邦的协助，更要努力提高自身实力，才能在新局中立于不败之地。中共岛台将对台湾经济带来复杂的影响，既有潜在利多，也伴随风险挑战。首先，短期冲击不可避免。中国大陆长期是台湾最大的贸易伙伴和投资市场，中共政权崩溃势必导致两岸经贸关系一度中断，台商在中国的工厂可能因动乱停工，产品无法运出，供应链也将受到严重干扰，两岸贸易额可能出现大幅下滑，许多对陆出口的台湾企业将面临订单缩水、货款回收困难的困境。台湾经济短期内可能因中国经济崩盘而遭受连带伤害，出口、投资、股市都可能明显下滑。然而，在度过阵痛后，台湾经济也有机会迎来转机。随着中国政局动荡，许多国际资金和厂商可能寻找替代方案。台湾作为稳定且具有高科技产业优势的地区，有望承接部分原本流向中国的投资和订单。台湾的厂商也可趁机将供应链多元化，减少对中国市场的过度依赖。更长远看，
如果中国未来成功转型为民主、法治的经济体，则台湾与新中国之间的经贸合作可望建立在更公平、透明的基础上。届时，台商重返大陆投资将少了政治风险，双方渴望形成更健康的竞合关系。当然，我们也要注意风险面。中国经济崩盘可能引发全球金融动荡，台湾无法独善其身。若全球陷入经济衰退，台湾的出口导向型产业也将受到波及。另外，中国政局不稳期间，一些黑市交易或非法走私可能增加，台湾需严防经济犯罪趁乱滋生。总而言之，中共倒台对台湾经济短期是阵痛，长期则取决于台湾如何调试布局，善用契机。只要台湾政府和企业及时应变，分散风险，提升竞争力，台湾经济有望在震荡中找到新生的契机。对一般台湾民众而言，中共倒台所引发的生活变化可能是渐进且间接的，但长远影响深远。最明显的好处是战争阴影的消散。当中国不再由好战的共产政权掌权，台湾人无需每日担心导弹袭击或战争爆发，社会整体的心理压力将大幅减轻，政府也可将更多资源从国防转向民生建设，强化社会福利与经济发展。没有随时可能开战的恐惧后，年轻世代可以更安心地规划未来，企业也更愿意在台湾本土投资，整体社会有望更祥和安定。然而，变局带来的新挑战也不容忽视。中国大陆局势动荡期间，台湾社会可能要适应一些连带冲击，例如，中国经济问题可能影响部分台湾企业的经营，短期失业率可能上升，政府需加强对弱势族群的照顾，以维持社会稳定。另外，若出现中国难民涌入，台湾社会需面对跨文化融合与治安管理等难题，考验民众的包容力和政府的应对能力。再者，少了外部威胁这面镜子，台湾内部原有的统独争议、蓝绿对立等政治矛盾可能更加凸显。社会需要时间消化新的政治现实，并寻求新的共识。长期而言，只要台湾能平稳度过转型期，人民的生活有望比过去更美好。没有随时引爆的战争危机，大家可以把心力放在经济、教育、环境等实质议题上，民主政治也能在较少外部干扰下成熟发展。国际上，台湾人将享有更高的尊严与便利，出国不必再受限于奇怪的名义，在海外更能理直气壮地说自己来自一个自由民主的国家。展望未来，一个没有中共威胁的环境，将让台湾社会更有信心和余裕去追求进步与幸福。中共倒台对台湾而言是一场兼具机遇与挑战的大考验。短期内，台湾或许会经历风雨飘摇的巨变期，但只要政府与人民同心协力，灵活应变，长远来看，台湾完全有条件走向更加光明稳定的未来。面对历史巨变，我们需要以谨慎乐观的态度迎接挑战，为台湾开创新的篇章。